摆烂就会变强，你见过？当修仙界都开始内卷的时候，我却激活了越摆烂越强的摆烂系统。搞快点，搞快点，赶哦！这是打罗斯到凌晨2点不死的丙仙人听到的最后一句话。好在上天又给了他一次机会，让他穿越到了一个修仙世界。搞快点，搞快点！想修仙的就给我搞快点！这批灵石上头赶着要用。前世就打罗斯猝死的丙仙人再次看到这流水线，特么的那些修仙小说里的修行者，整天不吃不喝不睡觉，甚至一闭关就是上百年。前世老子就是卷死的，现在还要老子往火坑里跳。从今天起，你们就是我天眼宗的记名弟子。搞完这批灵石就去领取自己的物资。你们只要3年之内突破到炼气4层，就能成为外门弟子。如果达不到，就会被赶回世俗界。现在开始发放宗门资源，我点到名的人跟我来。此时10几个灵根品质高或者有背景的记名弟子被轻易长老点了出来。这些人宗门是想重点培养。来之前俺爹就跟我说，修仙是很残酷现实的，灵根品质高或者家里有背景就能拿到更多资源，成就也就更高。像我们这种没背景灵根又普通的，靠着努力一定也有一番作为的。你在想屁吃，资源是有限的，他们占据一大部分资源，我们只有没日没夜的努力才能抢到剩下的小部分。听到身边众人的议论，丙仙人一阵无语。都死到修仙世界了，还让我卷是吧？老子不干了！我这外貌英俊挺拔，家境在这世俗界也还凑合，娶个3妻4妾，过完这平凡的一生也挺好的。说罢，丙仙人就要离开，突然，摆烂系统已到位，请宿主务必留下来，继续修仙大道。难道这就是穿越者必备的金手指吗？你这系统有什么用？宿主只需要持续摆烂就能获得奖励。宿主的身份地位和所做的事不同，摆烂后获得的奖励也不同，具体还需宿主自行探索。既然这个系统这么合我心意，那这个仙还是特么的可以修一下的。在天眼宗里，外门弟子每月都可以领到丹药和灵石，内门弟子更是可以拜师。而丙仙人排队等了半天，只是领到了一本基础炼气诀的功法和一个代表记名弟子身份的玉牌。就靠这个升到炼气4层吗？我们得抓紧回到住处修炼，才能抢占先机啊！有道理，有道理。你们修你们的，我还是躺一会吧。打螺丝太累人了。恭喜宿主正能量的心态激活了新手大礼包1份，获得仙道上典1本。什么系统啊系统，我可太爱你了。那我倒要看看是什么好东西。天之道虽有余，啥玩意？算了，先特么睡觉吧。恭喜宿主在日豪殿修炼时选择睡觉，从而获得大量感情金额，仙道诀1层升级成功。我不想努力了，摆烂就会变强，你见过？当修仙界都内卷的时候，我却激活了摆烂系。为了3年之内突破到炼气4层，所有的记名弟子刻苦修炼了1夜，而丙仙人更是一觉睡到大中午。特么的睡饿了。醒来的丙仙人清晰地感受到了自身气的变化，调出了系统面板。难道我是个天才？只是稍微练了一下，这功法就升到1层，有了气感。这会儿有不少人都走出了自己的小木屋。在下庞冰，在下江志新，有礼有礼。庞师兄，咱们宗门有吃饭的地方吗？修仙者为了专心修炼，一般都会服用辟谷丹，1颗辟谷丹下肚，1个月内都不会饿。这玩意不就是强化版的压缩饼干吗？贼拉的难吃。难道丙兄也吃过此物吗？可是花了我1块下品灵石，才买到5颗。这玩意这么贵，每月服用这个也太奢侈了。不如我们一起下山，去方氏买一些吃的和修仙物资带回来。就这样，3人一拍即合，一路来到了坊市。这就是这条街最大的灵宝阁了，里面交易各种修仙者相关的物品，法宝、符箓、丹药这些。那我等一定要去看看了。我看这边的摊子就不错，我先去看看这个。丙兄，你没搞错吧？这摊子卖的可是钓鱼用的。来之前我看后山那壶不错，里面肯定有鱼，味道一定很好吃。咱可是修仙的修士，必须抓住每1分钟时间修炼。你高兴就好。也不好再说什么的2人飞身就进了灵宝阁。恭喜宿主钓鱼被同门认为不思进取，2级灵根升级成为3级灵根。我特么只是想吃鱼了，真没想摆烂。原来获得同门的认可也能升级，那不是起飞？就这样，3人都买到了自己需要的东西。路过后山天湖时，丙仙人就停了下来。丙师兄，你还真准备钓鱼啊？不要误会，我今天只是先打窝，明天才来钓鱼。丙兄，可是这是俗界不知道有多少人想要拥有灵根，加入修仙门派成为修仙者。丙师兄竟然如此的不珍惜，
要知道我们只有3年的时间突破到炼气4层，突破不了就会被送回去。我只是劳逸结合，可懂？这里灵气充裕，鱼肉肯定也格外香甜。要不是跑一天有点困，我高低也要来个夜钓。虽然说5品灵根才能被宗门重点培养，丙兄也不能就此自暴自弃啊。就是，我普通家庭，全村人得知我要成为仙师，一起给我凑了20两银子，就算再普通我也没有放弃过。恭喜宿主在同门眼中成为自暴自弃的废物，成功摆烂，灵根资质再上一层。我不想努力了。当师兄弟们都内卷的时候，我却激活了摆烂系统。恭喜宿主睡觉5个时辰，获得5天修为，修为升到炼气1层。我发誓以后不管混成什么鸟样，都要好好睡觉。说着，丙仙人就背着自己昨天买的钓鱼装备出了山洞，正好撞见黑眼圈的江志新。你没事吧，江师兄？昨晚修炼到2点，有一个师姐和一个师兄都已经赶气了，我不能落后。那也不至于熬成这样吧？丙兄，虽然我资质一般也没背景，但只要有一丝希望，我都不会放弃。不跟你说了，我得抓紧吃2口继续修炼了。你可真像前世的我啊！丙仙人一阵感叹后，背着自己的渔具就来到了后山天湖。真特么舒服，人生不摆烂，快乐少一半。昨天打个窝，今个把鱼捉。不一会，鱼漂就发出了动静，一条大鱼就被丙仙人提了上来。恭喜宿主灵根属性加1，这特么钓鱼还能提升灵根。就这样，丙仙人嗑着瓜子，喝着饮料的钓了一天。由于是普通鱼竿的缘故，才收获2条鱼，这对灵根提升太小了。看来明天得定制一个法器级别的钓鱼竿了，钓到灵鱼的概率会大很多。此时丙仙人拎着2条鱼，大摇大摆的就回了宗门。2名宗门长老正好看到他这个样子，人都傻了。这记名弟子真是一代不如一代了，当年咱们可是天天苦修熬过来的，这小子居然去钓鱼。就是，装都不装的，看那小子竟然有人把时间浪费到钓鱼上，真服了。1品灵根的废物罢了，破罐子破摔了。这算什么？前世我都是提着鱼绕遍县城的。前几天在方氏丙仙人准备了各种调料和厨具，支起来火锅和烤架就美美的吃了起来。我现在太缺零食了，明天要想办法弄点。算了，先看会儿小说吧。让丙仙人没想到的是，他刚看完，系统就提示他制服经验加1，经验还在不停的增长中。啥玩意？睡觉增加修为，钓鱼提升灵根，这又来一个看小说获得制服经验，这步骤可是很值钱的。明天去趟灵宝阁看看，买点制服工具才行。我不想努力了。当别人尽情内卷的时候，我激活了摆烂系统。恭喜宿主看1页小说，成为1品制服师。道友你好，在下是这灵宝阁的掌柜，请问你有什么事吗？你好，掌柜的，我是一个1品制服师。听到1品制服师，店内所有的伙计都惊讶的张大了嘴。一位10几岁的少年，竟然是1品制服师，难道他从娘胎里就开始学习制服不成？老夫纵横江湖数十载，像道友这么年轻的1品制服师，还是头一回听说。实不相瞒，掌柜的，我也是经过一番刻苦努力才练成的，但是空有一身制服本领，却没灵石购买材料。听完丙仙人的话，掌柜有了拉拢丙仙人的意思。难道这就是制服界的不是奇才？道友有技术，我有钱，能否与我灵宝阁合作呢？怎么合作法？道友可以成为我们灵宝阁的客卿，人脉上绝对能帮到道友。道友只需在1年内给我灵宝阁一定数量的符箓即可。第2种，我们借道友一些灵石，道友一定时间内制作出等价的灵符还账即可。我这人不喜欢太复杂的关系网，第2种吧。禀道友果然与众不同，这份淡泊名利的心性，老夫佩服。这钱掌柜哪里知道，丙仙人就是单纯的摆烂，钱是虚伪的社交，让他厌恶不已。这一世他根本懒得谈关系。说罢，现场演示了一下回春符的制作。少侠如此年纪的1品制服师，未来前途不可限量。说罢，更是执意派个炼气8层的汉子护送丙仙人回宗门。敢问道友，这非洲多少灵石一个？丙兄，这非洲可是稀有货，起码500灵石。这飞行灵宝真帅呀！回头有钱了，我也买一个。到宗门后的丙仙人就开始了呼呼大睡，每天钓鱼看小说，再抽空画画符挣点钱，跟修炼相关的事是一件都不干。就这么过去了1个月。恭喜宿主睡觉4小时，获得4天修为，成功突破炼气2层。
不知道我这仙道诀下的炼气2层能否吊打同境界，还是先去把鱼卖了吧。看到没，那个奇葩钓鱼道人又来卖鱼了。爱吃鱼的师兄弟也会经常来秉仙人这买鱼。这时，一个陌生面孔走上前来，二话不说，拿起一条鱼。你这是什么意思？强势吧？宏伟，你是不是不把宗门执法队放在眼里？当着大家伙的面还敢这样？对呀，信不信我们现在就去找执法队的人？谁抢了？记账不行了，记走永奎师兄账上。听到这个名字，其他几人明显一怔，开始奉承起来。原来是4品灵根的邹师兄啊！以邹师兄关系和天赋，未来必是宗门外门弟子。你们几个知道就好。什么魁不魁的，没听说过，这个账记不了。邹师兄再过几天就能突破到炼气1层，成为外门弟子也是早晚的事。你一个臭卖鱼的，没听说过也正常。他怎么样我不管，你拿了我的鱼就要给钱。我这弟弟拿你一条鱼那是看得起你。小子，你知道自己什么身份吗？你就是那个什么魁是吧？不认识你，要鱼就拿钱，别逼逼赖赖的。何云，你替这臭卖鱼的出头是吧？我只是看不惯你仗势欺人。好小子，有能耐你就永远别出去，宗门口毒死你！我不想努力了，师兄弟们都把我当废物，我去激活了百万系统。距离上次借灵符材料已经过去1个多月，今天是灵宝阁来接秉仙人的日，秉仙人便带自己画的70张符箓准备出门，正好碰到了刚升到炼气1层的庞斌。庞师兄，好久不见啊！别跟我很熟的样子，你整天钓鱼，咱俩仙凡有别懂吗？更何况我现在炼气1层，未来是长生大道，都是同门师兄弟，你不至于吧？庞师兄，圈子不同，别硬往里挤。秉仙人无奈的撇撇嘴，来到了宗门门口。他娘的，蹲了这么久，这小子总算出来了，还以为你要窝2年才下山呢。这次要狠狠的教训一下他，你快去。文哥，我先拦着他。好的，伟哥。这他妹的人啊，怎么一眨眼没了？大白天的见鬼了不成？钱掌柜看到秉仙人不仅交足了灵符，还多出了40张，满脸震惊。禀道友这么快就把所有灵符画好了吗？可不能因为画符耽误了修行大道啊！我这不是已经炼气2层了吗？你个老壁灯，还想让我跟他们一样卷是吧？能做到画符修炼2不误，禀道友堪称奇才呀！老夫果然没有看错人。这里有几个1立方的储物袋，就送与禀道友。这40张灵符卖的灵石已经装进去了。秉仙人拿着卖掉灵符的钱，自己配了份火锅底料，就来到了天湖，支起了火锅，很快香味就飘了出来。什么香味？竟然如此独特！正在涮肉的秉仙人完全没发觉，一个老者已经瞬移到他身后。后生，你这是什么美味？我怎么从没见过？老壁灯，你想吓死人呢？这叫火锅，你要不要试试？你是真不拿自己当外人呢？吃法和味道还行，鱼肉差了点意思。什么，居然是2阶灵鱼，舌头都要融化了，这也太好吃了。前辈，你的酒我能喝1口吗？你小子可不能多喝，这酒会醉。想当年我可是白酒2斤半，啤酒随便灌得煮，还会怕你这些？好有趣的小子！恭喜宿主睡觉10小时，奖励10天修为，修为升至炼气3层。你猴子的，这酒真特么够劲，都给我干升级了，还是先回山洞补个觉吧。秉仙人刚到宗门附近，陈伟就来了。你拦着我干什么？当然是教训你这个臭卖鱼的。你也太记仇了，上次你抢我鱼，我都没说什么。少给爷爷废话，我天天做梦都想揍你。你一个男人天天梦到我，你恶不恶心？天天不修炼还敢给我贫嘴，找死！我错了，秉师兄求你别打了。我为什么要努力？一介凡人努力后，也仅仅是跟别人起点一样罢了。会1天和努力1天看不出任何差别，7天也感觉不到，但是1个月之后，恭喜宿主睡觉5小时，升至炼气4层。检测到宿主可以升级到2品符师，是否升级？升级。既然工作是为了睡觉，我应该睡了吃，然后再睡，这才是我真实的生活。师兄你好，我是来参加外门弟子考核的。说着，秉仙人就塞给负责登记的卢文明1张符箓。麻烦师兄了，师弟会来事啊，以后都是好兄弟。我叫卢文明，以后宗门资源店这块找师兄我好使。不多会儿，卢文明把秉仙人带到一位长老面前。周长老，这位师弟入门才3个月，是来参加外门弟子考核的，
弟子先退下了。小子，全力打一拳看看。这小子一拳之力竟远超同境界，是个好苗子。不错，你通过了。恭喜宿主成为天眼宗外门弟子，奖励斩仙诀。外门弟子都有自己的院子，先让小卢带你去领取一个吧。师弟，这几栋可是我专门留下来的，一般人根本就不告诉他们。卢师兄有心了。师弟不用客气，你我一见如故。等你明天搬过来后，我带着酒好好跟你喝点。谢谢卢师兄了。此时记名弟子所在的广场之上，一声千里传音响起。通报：新一届记名弟子丙仙人拔得头筹，升至外门弟子，希望其他记名弟子多多努力。在这一瞬间，在场的众人都瞪大了双眼，江志新和庞斌二人更是张大嘴，浑身抽搐。什么？我没听错吧？外门弟子考核？也就是说，那个钓鱼道人已经是炼气4层了。可是我们明明是同时间入门的，这才过去了3个月。不对啊，我就没见他修炼过。一个天天摆烂的人，怎么可能就是外门弟子了？这不是开玩笑吧？所有的记名弟子都跑到了丙仙人的山洞前表示祝贺，洪伟和邹永奎更是直接跪在当场。大家都是来祝贺的，魁师兄你们这是要直接拜师啊！恭喜宿主睡觉半个时辰，奖励1天修为。成为外门弟子后，丙仙人睡觉的奖励也翻倍了。刚出山洞就看到一群人盯着自己。我等特意来祝贺丙师兄成为外门弟子，距离筑基大道又进一步。感谢各位师弟师妹，也祝愿你们能早日突破到炼气4层，成为外门弟子。丙师兄，我是小葵呀。之前是我有眼无珠管教无方，得罪了您，今日特地来赔罪。丙师兄，我罪该万死。行了，起来吧，我们之间的事我早就忘记了。多谢丙师兄宽宏大量。丙师兄，外门弟子身边是可以带追随者的，不知道师哥需不需要？那可太需要了，这件事就交给何云师妹了，帮我选几个厨艺好的。丙师兄放心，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说罢，一众记名弟子把何云师妹围了起来。师妹，我家3代都是开客栈的，我厨艺特别好。让我来，我从小就是在厨房长大的。我出生时就在锅里。当修仙界集体内卷的时候，我开启了摆烂系统，3个月里成为了外门弟子。一众人搬到新的院落后，开启了大酒摊。卢文明更是带来了50块零食一坛的紫兰语录。卢师兄，咱这外门弟子不是号称有5000人吗？怎么没在这云洛峰见到其他师兄弟呢？师弟有所不知，我们外门弟子竞争异常激烈，其中1/3都下山做任务赚钱去了，剩下的都服用辟谷丹后再修炼，没什么事是不会出来的。好家伙，这外门更内卷了。如果不是修炼资源不够，需要去赚零食，估计5000人会常年闭关。咱们这也太拼了吧！外门弟子在了解了修仙社会的现实和残酷之后，对实力的渴望会更加强烈。像我丙师兄这种天资，在外门弟子中能排上第几名？在外门没有炼气圆满，根本别想进前100名。我炼气8层，也就300多名。听完卢文明的介绍，除了丙仙人，所有人都对自己的前途产生了焦虑。虽然成为了外门弟子，但丙仙人的生活和之前几乎没有什么改变，每天睡觉4个时辰，钓鱼5个时辰，看小说1个半时辰，画符半个时辰，就这样过了半个多月。2品服饰的丙仙人已经可以画1品终极符箓。他在灵宝阁老板那卖掉后，赚了800块零食。相比其他外门弟子每月只发3块零食，丙仙人简直是个小富豪。钱掌柜，你们灵宝阁有没有定制法器的业务？当然有，无论是法器还是宝器，什么剑、刀、枪这些都可以定制。丙兄想定制什么？给我做个钓鱼竿，下品法器就行。你没搞错吧，丙兄？从没听说过别人拿钓鱼竿当法器。没错，就是钓鱼用的钓鱼竿。我下次来能不能取货？当然可以，丙兄，你钱多也要省着点花呀。恭喜宿主睡觉4小时，奖励8天修为，成功突破到炼气5层。检测到宿主灵根可升级为5品，是否升级？升级。丙师兄，等会有2个炼气圆满的弟子斗法，你要不要一起去看看？我还没见修仙者打架呢，这个热闹可以看看。说罢，丙仙人鱼也不钓了，拿了些瓜果零食就直奔外门演武场。卢师兄，你也来了？这个级别的斗法很值得观看，我也来学习一下战斗经验。卢师兄说的很对，师弟，我怀疑你是来凑热闹的。来了，这就是炼气圆满的灵鸦吗？有点仙师的感觉了。用剑的这位是顾师兄，来云洛峰才5年，非常强的后起之秀。另外一位是倪师兄，跟我一样，来云洛峰12年了。倪师兄，请。这股实力好快的剑。你要来点吗，卢师兄？丙师弟，你看看那个欧阳林，就算是7品灵根，这会儿也看得非常认真。他俩整的确实挺好，我也看着呢。
顾师兄剑法精湛，在下佩服。倪师兄游刃有余，深不可测。明年外门大比剑。好，这波商业互吹也很到位。恭喜宿主观看炼气圆满修士斗法，奖励玉气诀圆满。没想到看别人打架奖励功法熟练度，以后哪里有人打架哪里就有我丙某人。卢师兄，你觉得这2位师兄打到最后谁会赢？他们只是普通的斗法，连自己的底牌都没拿出来，这个不好说。底牌都有什么？比如说符箓，如果符箓多，耗也可以能耗死对方。别说这些了，我买了4坛紫兰雨露，今天可以喝个痛快。师弟，你是哪个修真大家族的吗？这么有钱？实不相瞒，我是个符师，我只是平时低调惯了。我不想努力了，筑基期与修士都搞擦边了。这1个月，丙仙人每天画3张符，足足有90张灵符，拿去卖掉就是笔巨款。今日无事，去听雨轩勾栏听曲。道宗门口的丙仙人正好碰到江志新和庞斌，2个月没见，他俩还是练气一层。丙师兄，这么巧你也去方氏吗？去方氏办点事。要不要一起？我认识租马的老板，租赁马可以给一定的折扣。不用了，有人来接我，我先走了。2人眼睁睁地看着丙仙人被非洲带走，消失于天地。物是人非了，庞师兄，我们和丙师兄已经是2个世界的人了。谁说不是呢？掌柜的什么客人还让您亲自迎接？不该问的别问。丙道友来了，里面请。灵茶已经泡好，就等您了。区区炼气6层的少年，竟然让掌柜的如此恭敬，难道这家伙是仙2代吗？着急听取的丙仙人也不墨迹拿出了90张1品终极符箓，换了2700块下品灵石。简掌柜，我的钓鱼竿做好了吗？早给你备好了。鱼线是1阶妖兽的金，鱼竿则是黑金玄体，就算是钓到2阶灵鱼也没问题。在买了一些画符材料后，丙仙人带着剩下的灵石就直奔听雨。汉中兄弟，每次都是你接送我，今天请你喝酒。说罢就拉着程汉中进了听雨轩，直接花80块灵石点了4瓶酒，让程汉中都有了追随丙仙人的想法。此时系统的声音再次响起，获得下品灵石1块。意思是勾栏听曲送灵石是吧？那我岂不是不仅不花钱还能赚钱？一阵鼓声响起，所有听雨轩的客人一定这是炼狱仙子要来了，丙兄我们太幸运了。他宛如绝代佳人，那秋风一般的凤眉，只要对视一眼就会沉沦。这个女人一颦一笑都勾人心魂，要是能穿个黑丝就更好了。有生之年还能再见炼狱仙子一面，此生无憾了。作为一个修士，你们这些人的格局也太 low 了。就是不服上来的。我倒很好奇，这连月仙子身为一个筑基期修士，却来这搞擦边，去天眼宗当个内门弟子不是更好？丙兄有所不知，玄天修仙界5个顶级实力中，有个缥缈仙宫，这个门派中女修居多，炼狱仙子正是其中的内门弟子，修习诗情起书画，这听雨轩也是缥缈仙宫的产业。那隔壁的醉梦楼是谁的产业？合欢宗。丙仙人听一天曲就赚了42块灵石，来1个月岂不是月薪1260块灵石？如果这听雨轩开在天湖就好了，我一边钓鱼一边听曲，岂不美滋滋？这时程汉中被一个人影撞了。没长眼的狗东西，撞到人了一句话不说。正是当日在云洛峰温文尔雅气宇不凡的顾长林，现实中竟然是这种嘴脸。是你撞到的我，别得寸进尺。顾师兄，在下也在云洛峰修行，这位灵宝阁的道友是我的朋友。你一个炼气6层的废物，有什么资格在我面前说话？在这个实力为尊、弱肉强食的世界，顾长林觉得欺负别人就是理所当然。丙仙人一把抽出钓鱼竿就要动手。3位道友，这里是缥缈仙宫的听雨轩，你们要动手请去外面，不然后果自负。如果不是因为我，丙道友也不会被宗门师兄记恨。没事的，平时我都在宗门很安全。总之这次全怪我，以后你有什么事需要我做，尽管安排。如果努力只能及格，那么只有拼命才能优秀。努力睡觉的丙仙人在外门的行为太过离谱，在外门的这2月竟然有了一定的名气。哎，你听说了吗？有个刚来的师弟，正是一点不干，天天钓鱼看热闹。我也听说了，但是没见过真人，好像叫什么钓鱼道人。只有卢文明知道，这个摆烂的丙仙人境界提升的速度有多可怕。丙兄，这个内部的资源交流会，我们可以转转。交流修炼心得吗？那我可没兴趣，我修炼全靠睡觉，可没任何心得。不是，主要是交换资源的。
说罢，两人就飞了进去。3瓶聚气丹，先到先得。2阶灵兽幼崽蛇药，萌出血的那种。藏宝图1张，可能找到极品宝器。这哪里是天眼宗外门，这明明是方氏分氏了。倪师兄，好巧啊！卢兄好，我来看看有没有需要的。跟你介绍一下，这位是丙仙人丙师弟，他是个符师。哦，丙师弟真是年轻有为呀！过奖了，过奖了。卢师弟，你人脉广，帮我问问有没有需要上品飞行法宝的。飞行法宝这么稀有，倪师兄怎么会想要卖？明年就要外门大比了，我需要买一件攻击类法器，就算拼上我的一切，也要获得主机丹。我能不能先看看？丙师弟想要啊，这就是我的上品飞行法器穿云飞。这怎么像个机甲战士，还算不错。穿云梭买了下来，潇洒地这就是符师吗？也太豪气了！12块中品灵石，眼睛都不眨一下。恭喜宿主睡觉5小时，获得10天修为。丙仙人又这么舒舒服服的过了1个月。这次灵宝阁有一个大型的拍卖会，程汉中就来接他。禀道友来了，已经给你留好了位置。钱掌柜有心了，咱们这关系应该的。这是我小侄女青青，有什么事找她就行。两人打过招呼就落座了。丙仙人这回手里有2200块灵石，买一个极品法器应该是没问题的。我的目标就是全身都是极品法器，再碰到顾长林这号人找茬，直接砸死他。现在由我给各位介绍第一件拍卖品，这是一件极品法器，名叫风灵剑，采用风灵石、血金铁炼制而成，起拍价1000下品灵石，1100、1200、1350、1450。正常极品法器也就1200下品灵石，这人是个憨憨吧？这一看就是财大气粗、势在必得的人。最终，丙仙人获得了这把极品飞剑。最后一件压台的是3颗筑基丹，3颗一共卖了32000块下品灵石。你们灵宝阁经常会拿出筑基丹卖吗？基本每次拍卖会都会有，都是我们灵宝阁氪金炼制的。从这一点来看，天眼宗挺大方的，每次大比都拿出来50颗当奖品。都说修仙无岁月，修士随便闭关一次，短则几个月，长则几年、几十年。转眼间，丙仙人就又摆烂了5个月。卢文明则连续吃了5颗辟谷丹闭关，眼睛都熬出了黑眼圈，终于冲到了炼气元宝。先找丙师弟来个不醉不归再说，可憋死我了。接着来到天湖边的卢文明翻起了白眼，炼气8层，你居然炼气8层了，你还是人吗？我斩仙诀都看圆满了，我都不好意思打击你。这5个月里，丙仙人灵根已经升至6品，符师等级提升到了3品，又买了一件极品防御法器玄元盾珠，配合穿云梭和风影剑，可谓是可攻可防，能追能跑。这样看来，这次大比丙兄也要参加了。我去主要是凑热闹。如果你累了，就回家看看，因为回家的快乐不止一点。自从丙仙人穿越到这个世界，也会常常想起思念自己的家人，所以丙仙人决定回世俗界的家看看。为了避免危险，丙仙人花了笔巨款在灵宝阁买了一堆的保命装备。由于买的东西太多，还特意换了个大号的储物袋来装。丙道友，让汉中跟你一块回去吧，路上还能帮你办一些琐事。也行，路上有个说话的。出发前，丙仙人又回到了宗门和卢文明告别。丙师弟，我这里正好有个你家那边的外出任务，你要不要看看？斩杀炼气后期魔修，完成奖励300宗门贡献点。卢兄，这贡献点有啥用？宗门的贡献点是很有价值的，如果贡献点够多，甚至可以请一个金丹长老保护自己。那我就接了。魔修一般都心狠手辣，丙兄可千万要小心，打不过就直接放弃。卢文明不知道的是，以丙仙人现在的法宝储量，跟他差不多境界的修士是完全没得打。说罢，丙仙人就和程汉中出发了，一路飞了小半个上午，来到了林间休息。程兄弟，我们认识也快1年了，你的修为怎么还是炼气8层？他们第一次见面的时候，丙仙人还是炼气1层，他是炼气8层。现在丙仙人都炼气8层了，他还在原地踏步，不由得一声叹息。我也想提升自己，但是资源不够，整天又忙于工作，灵宝阁只会把资源给到有实力、有背景、有赚钱能力的人身上，就是我们钱掌柜也不过只是给灵宝阁打工罢了。照这么说，我那天眼中像是学校，而灵宝阁就像资本公司。我脑子一般，能力也一般，能有个安稳的工作活着就不错了。别干了，以后跟我混吧。真的吗，丙兄？我早就有迟疑了。3天过后，丙仙人来到了1万公里外的越国，这个世界里自己的老家。在看到丙仙人外门弟子的玉牌后，一众人纷纷行礼，拜谢师兄。起来吧，清河镇魔修的任务是谁报上去的？带我去。禀告师兄，是我上报的。师兄舟车劳顿，要不要先休息1日？顺手的事，赶紧解决完，我还要回家睡觉呢。是师兄，情况大概是这样的，
清河镇目前为止已有3个村落已经被这个魔修全部灭掉了。查明这人来历了吗？好像和5大顶级门派中有个玄冥教有关系，每次也都没有实际的证据。他们实力又强，每次查到玄冥教，只要他们做的不是太过分，大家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都灭了3个村落了，还不过分？什么样的行为才算过分？比如大量屠杀修士就很过分。凡人如蝼蚁，修士不能杀是吧？今天我就要改这规矩。丙仙人追着煞气一路到了一个村落，正好碰到用血液炼化魔刀的魔修狂刀。小子，我劝你别没事找抽，区炼气8层的天眼宗弟子就敢来找我狂刀。丙仙人用神识探查了一眼，看不出对方修为。不管了，先砍一下试试，反正我有飞行法器可以逃跑。人狂必有祸，天狂必有雨。天上的海伯正看到丙仙人站在一具尸体面前，这天眼宗的小子才炼气8层，居然拿着把上品法器，我现在偷袭他可是绝佳时机。还好特么有准备，哪个老六在搞偷袭？该死，竟然还穿了内甲！小子，乖乖把你这上品法器交给我。海伯本以为自己炼气9层，对付一个炼气8层的修士还是不难的，更何况对方刚经历过一场战斗。谁料丙仙人掏出一沓符箓，全都是1品高级和2品初级。本来信心满满的海伯看到这一幕，直接傻眼了。1品高级就是炼气后期修士的法术攻击，2品那可就是筑基期修士的法术攻击了。这一沓符箓全扔过来，那简直不敢想象。什么鬼东西？要不是斩仙诀那一招把我的灵气几乎抽光，你这老六绝对跑不了。正所谓人间正道是沧桑，低调做人别嚣张。丙仙人就是个特别低调的人，所以在进城之后，他故意沿着主干道一路往家里飘去。老大，咱是不是开得太慢了？就这速度开，你可以再低一点，开快了我晕船。这么开船，无可厚非的引起了不小的轰动。这2个人怎么在天上飞？仙师，他们是仙师。等等，前面那个不是丙家的3少爷吗？去年我还见过他。对，就是他。早就听说他跟着仙师走了，没想到竟然是真的，现在居然也成仙师了。不少人纷纷跪地拜见仙师。本来很近的距离，他们愣是飘了半上午才到丙家，以至于他们还没到家，父母兄长已经在门口等着了。儿行千里母担忧，母亲看到丙仙人的这一刻，已经泪流满面。徐父也强忍住流泪的冲动。父亲、母亲，让你们牵挂了。好，回来就好，快进屋。一家人一起吃饭闲聊，一直聊到深夜才结束。果然小说里都是骗人的，我这回来几天了，也没见有人找我提亲。就这么过了几天，丙仙人也该回去了，想带家人一起走，但是他们在这生活习惯了，所以丙仙人留下了一些增加寿命的丹药，还有护身玉佩什么的。3天后，2人一路返回了灵宝阁。掌柜的，我要结束之前签下的契约，我现在跟我老大丙仙人混了。钱掌柜听完人都傻了，怎么自己的人跟丙仙人跑了一趟就被拐走了呢？我和汉中也认识5年了，他能跟着丙道友是他的福气。2人一阵客套后，丙仙人把从魔修那捡的上品魔刀和储物袋都卖给了田掌柜。有了钱当然是勾栏听曲放松一下。一顿摇头晃脑后，丙仙人就回宗门找卢文明交任务了。你可算是回来了，丙师弟，任务还算顺利吧？有惊无险的完成了。我听说那可是炼气9层的魔修，丙师弟实力不一般啊！我这正好有个发财的好机会。什么机会？倪师兄在东陵山脉发现了一株奇珍，拿到灵宝阁起码可以卖20块中品灵石。只是这株奇珍附近有2头1品后期的妖兽守护，咱几个一起去啊，卖了奇珍平分。真把我当牛马，刚弄个任务被人偷袭，差点死掉。给我多少我也不干，我没兴趣，你们去吧，我累了要回去睡觉了。兄弟，我知道你不缺这点钱，但这是一次不错的历练机会呀，还能认识几个师兄弟，过几个月外门大比如果遇到了都是熟人，还能合作一下。你说的很有道理，但是我更想回去睡觉。说罢，丙仙人回去又继续了他的摆烂生活。3天后，丙师兄，我听说卢师兄他们打妖兽回来了，好像受了伤，严重吗？陪我去看看他。看你现在的样子，应该不严重吧？兄弟不用担心，我用了疗伤药，再休养几天就没事了。之前听你说去就是10拿9稳的，出什么状况了吗？本来我们4个打一个1品后期的妖兽，谁曾想他会喊同伴出来，又蹦出来3个同样的妖兽，就打不了了。这是意外，人没事就行。我也不想努力了，兄弟，真希望有个内门师姐能看穿我的倔强，卸下我的伪装，让我走进她的心房。那你还是洗洗睡吧。这时之后，
丙仙人每天依旧是钓鱼睡觉、画符看小说，转眼间就到了灵宝阁半年一次的拍卖会。这次合成汉中的见面，明显感觉他快要突破了。还有多久到炼气9层？冰刀老大，大概还需要1个月左右吧。我也差不多是1个月。走吧。这次拍卖会，丙仙人主要是想买一个控制型的法器，刚好压轴的是控制型极品法器。下面是本次拍卖会最后一件法器——3元困灵旗，每一个旗子都是极品法器，分别为土、风、火3种属性，可以单独使用，组合使用能形成困阵，困住对手。起拍价3000块下品灵石。这个旗子可太好了！这个极品法器果然受到了众人的欣赏，不多会就飙到了4000下品灵石。4300，别抢了各位。4350，这样的组合法器极为少见。4400，眼看已经到了众人的极限，实在喊不动了。丙仙人清了清嗓子，5000。拍卖场陷入了彻底的沉默。这可是整整50块中品灵石啊！这个价格让在场的所有炼器修士望而止步。就这样，丙仙人顺利的拿下了这个旗子法器。难得来趟天山方士，少不了要去听宇轩看场铁头功的表演。当外门师兄弟都在内卷的时候，每天摆烂的丙仙人宛如一股清流，但就是这股清流。恭喜宿主睡觉4小时，获得8天修为，成功突破炼气9层。不跟自己作对，是我在这世上做过的最对的事。丙师弟，还有3天外门大比就开始了，我带倪师兄来找你喝酒，算是赛前放松放松。欢迎欢迎，请坐。还是师弟这生活好呀，天天喝灵酒吃灵肉，简直就是神仙生活。不像我为了这碎银几两，每天在东陵山脉跟妖兽生死搏杀，半年多都没尝过灵酒灵肉了。你要有丙师弟这画符的天赋，你也可以这样轻松。算了，不说这些糟心的事情了，今天就当个快乐的修仙者，不醉不归。卢文明起码在资源店有个差事，有固定的收入和人际来往，而倪哲只能每天靠自己辛苦做任务赚钱，酒一年也喝不了几次，更何况是这上等的紫兰语录。你说说你为什么不早点跟我介绍丙师弟呢？我的错，我自罚1杯，我赔1杯。2日后，天眼宗5年一次的外门弟子大比正式开始。这次怎么人这么多？压力很大呀。放心吧，多的也都是炼气8层的一轮游弟子。老祖保佑，一定让我进前50，再拿不到筑基丹，我就要被送出宗门了。肃静，下面开始第1场的比赛，所有弟子进入阵内，能坚持2小时的算通过。说罢，众人就陆续飞了进去。这阵法进去后，会把我们随即传送到一个地点，丙师弟要多加小心。放心吧，师兄也是。进去后的丙仙人刚一落，从各个角度朝着丙仙人飞来。不行，这么打是要累死我。说罢，丙仙人就掏出1打隐身符箓和轻身符箓。这么多用到阵法结束，应该没问题。开了隐身符和轻身符的丙仙人就跑进了一个树洞中，开始了呼呼大睡。天眼宗的底蕴雄厚，光是这次外门大比就派了5位金丹长老坐镇。今年除了欧阳卓的7品灵根外，还有其他好苗子吗？我发现一个，我觉得不比欧阳卓差。欧阳卓那可是7品灵根，能和他相比的那得是什么天赋？其他长老一听，顿时也都来了兴趣。他叫什么名字？不会是什么特殊体质吧？火灵之体或者是天生剑体？什么体质我不清楚，名字叫丙仙人，他3个月就通过了外门考核。刚才我看到这小子已经炼气9层了。欧阳卓是宗门重点培养，还有一个内门长老师傅给他开小灶，才这么快到达炼气9层。他一个普通外门弟子，竟然有如此修炼速度。他在哪儿？我们看看他的实力如何。络腮胡长老一指，一道天幕随即打开，5位长老瞬间满脑袋黑线。老夫这辈子也没见过有人在外门大比中睡觉，真是闻所未闻。这小子居然用了一堆的隐身符，他家这么有钱吗？如果说这第1场比赛，长老们多少还能理解丙仙人是想当个老六的心思，那么这第2场的猎杀妖兽，他们就完全看不懂丙仙人的行为了。这小子跟着顾长林干什么？难道是想等他们2个击杀妖兽后抢夺战利品？可是他一个炼气9层，想从2个炼气圆满的弟子手里抢战利品，有点想多了吧？2位师弟，我来帮你们。人家妖兽都杀完了，你帮什么忙？这2位弟子一下就看出了顾长林想要抢夺战利品的意思。不劳烦师兄，我们可以解决。师兄弟之间应该相互帮助，师弟不要客气。我们辛辛苦苦击杀的，怎么可能平白无故让给你们？修仙大道不是让出来的，是争出来的。大家都是炼气圆满，落死谁手还不一定呢。观看炼气圆满修士打斗，奖励仙道诀第2层1/3经验。
我怎么看这饼小子像是来看热闹的，有机会也不出手。也可能是比较谨慎吧，毕竟他才练习9层初阶而已。所以他跟着顾长林是为什么呢？说不定这饼小子在下一盘很大的棋。师兄，这抢夺同门战利品可比我们自己打容易多了。没错，师妹，我们就以抢同门物资为首要目标，杀妖兽为次。只有当别人觉得你惹不起的时候，那些或是何贱人才不会找上你。刚抢了别人妖兽的顾长林，碰到了不管是天赋还是背景都碾压自己的欧阳卓时，一脸谄媚。欧阳师弟，需不需要帮忙？不用了，我能解决。那我们就不打扰师弟了，再见。师兄这欧阳卓好嚣张啊，我都看不下去了。师妹，他可是内门长老的徒弟，拥有着7品灵根的欧阳卓，咱惹不起。还真是背靠大树好乘凉啊！此时组队的卢文明和倪哲正和一头一阶后期妖兽打了起来。卢师兄，我来正面吸引火力，你找机会偷袭。没问题。就在二人准备收起妖兽的尸体时，顾长林和吴师姐飞了过来。没想到这么巧，倪师兄。卢兄，快用灵石恢复状态，他们想抢东西。倪师兄有点奢侈了吧？还用灵石来恢复灵力？这么大一个东陵山脉，这竟然也能遇到他们俩，对不住了兄弟，先让我看完，再出手帮你们。这番操作可把云端上的周长老看懵了。我记得他们仨是朋友啊，外门测试时卢小子还帮这饼小子说好话，他怎么不出手帮忙呢？老周，你的意思是这小子跟他们俩认识，然后还选择看戏吗？倪师兄放弃吧，万一我控制不住，把你打伤可就不好了。抢我们东西还一副为我们好的样子，你可真恶心。卢兄，给他们吧，我们就算底牌进出，也不一定打得过，那样的话后面更不好混。观看炼气圆满弟子打斗，奖励仙道诀第2层升至2/3。这还没打2下，你们俩就放弃了，可太不争气了。没想到这么巧，倪师兄，丙师弟你来的可太及时了。丙仙人的出现，让2打2的局面变成了3打2。本来高兴的顾长林吴师姐阴沉下脸，转身就要走。顾师兄，我可没说让你走。你还想怎样？顾师兄应该杀了不少妖兽吧，一直拿着挺累的，不如我帮你拿着。小子，你还真是不怕死，真以为你们3个就能稳赢了吗？丙师弟要不算了吧，把他逼到绝路，对我们也不好。一味的忍让，只会让他觉得我们好欺负，简直找死！3元困灵旗。我就说这小子很有钱吧，大部分筑基初期的修仙者也不会拥有这么多极品法器。别说不了解的众人疑惑，就是经常跟他一块喝酒的卢文明都看懵了。只知道丙师弟是个很土豪的符师，但没想到会这么好。师弟，有话好好说，咱凡事都有个商量。把你的妖兽先交出来，再说别的。这是全部的妖兽了。1个时辰前，你抢别人的3孽兔尸体呢？你竟然一直跟踪我们，跟着你又怎么样？你可以滚了。刚才真是吓死我了，真怕他不顾一切强行跟我们打。他不会打的，这可是3件极品法器组成的困阵，没有高级破阵法宝，他只有被打的份儿。丙师弟，你这也太有钱了，不会全部时间都在画符赚钱吧？丙师弟这修炼速度怎么可能呢？天才的世界我们不会理解的。原来这就是他一直跟着顾长林2人的原因。年纪轻轻竟有如此智谋，真像一个很有耐心的老猎人。再这么来几次，冲到前几名也没问题。这小子真可以。几位长老你一言我一语的夸赞丙仙人，并且都动了收徒之心，直到看到他走到水边，拿出钓鱼竿开始钓鱼，一瞬间又满脑袋黑线。什么情况？我没看错吧？这可是外门大比，所有人都在为筑基丹疯狂，他竟然搁这儿钓鱼。如果他没有能力冲进前100也就算了，明明有那么好的法宝，却在这钓鱼，简直就是玩物丧志，糊涂。前一秒还在称赞丙仙人的长老们，这一刻恨不得把他拉上来当面臭骂一顿。5位长老就这样看着丙仙人，看了整整1个时辰，才确认自己没有看错。好吧，这家伙确实是在钓鱼。我就是从这儿跳下去，也不可能收这样的弟子为徒。还有我，有钱了千万别让人知道，更不能独行。半年没下山的丙仙人，存款已经达到了270块中品灵石，就算天眼宗的内门弟子也没几个比他富裕。又到了灵宝阁半年一度的拍卖会，丙道友，半年不见了吧？我都想死你了。下次这种肉麻的话，我建议让青青说。此次拍卖会，丙道友可以留意一件逆灵宝衣，穿上它可以完全收敛自身气息，是一件很适合前行的法袍。多谢提醒了钱掌柜，我这次钱多随便买。钱太多的丙仙人一路疯狂购物，毫无留手的意思。 2000、3000、5000，
此番毫无人性的举动引起了无极宫赖成明二人的注意。这人可是条肥羊啊，赖师兄！看这小子的势头，咱的逆鳞宝衣他也会拍下的。宝衣上的跟踪印记做好了吧？放心，师兄，没金丹七修为，根本发现不了这印记。这小子才炼气9层，出了这方事抢了他易如反掌，到时候还可以来灵宝阁领着拍卖宝衣的银两。二人靠着这个宝衣打一枪换一个地方，已经赚得盆满钵满。这次更是盯上了丙仙人这个大土豪。丙仙人以3000下品灵石秒掉逆鳞宝衣后，就一个人跑去了听雨轩。您来了，还是老规矩吗？今天多来2坛酒。好的，您请坐。这小子还挺会享受的，刚花了那么多灵石，还来勾栏听曲，害我们也跟着多花钱。此时节目开始，一名蓝衣少女表演起了动人的舞蹈。不知不觉一上午就过去了。这小子真有瘾啊！听完上午场还要听下午场，我可没钱再听了，师兄。咱就在这门口死等好了，反正有印记他也跑不了。我算看出来了，这小子根本没有修炼的心，这都该筑基了，还在这听区听一天。说的没错，师弟，本以为你已经够懒的了，这小子还不如你。直到天快黑了，丙仙人才慢悠悠的出来。赖成明二人激动的眼泪都快出来了。特么的，你小子终于出来了！他那是什么级别的飞行法宝？怎么速度如此之快？绝对是顶级以上的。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只要印记在，我们就算一时半会追不上他，也能找到他在哪。说罢，二人就取头飞行，一路追到了天眼宗山脚下。赖师兄，你说这小子要是一直躲宗门里不出来，我们怎么办？放心，师弟，不出意外的话，不会的。俗话说，不出意外的话，就会出意外。丙仙人直接在宗门吃喝睡玩了1个多月，还找了根竹笛吹起前世的旋律。丙师兄，你还懂乐器啊？略懂一点点。炼气圆满不是一个境界，而是一种状态。悠扬的笛声里，丙仙人无意中达到了物我两忘的状态。恭喜宿主成功，升至炼气9层大圆满。赖师兄，我有点熬不住了。我也是，师弟。要不然咱们走吧，明月秘境只剩5天就开启了，我们还需要日夜兼程的赶路才能到那里。走，回来我非撕了这小子不行。明月秘境之行，尼哲和卢文明第一时间就想到了丙仙人。抛开他的战斗能力不谈，那3件极品法器可太厉害了，所以他们就想邀请丙仙人组队。我是来享受人生的，二位师兄不用劝我了，就是天王老子来了，这秘境我也不会去的。丙师弟，你不是喜欢听雨轩那些仙子吗？他们可是也会去的。是啊，丙师弟，你要这么说，那我去逛逛也行，主要是我这人喜欢冒险。想要别人跟你混，就要会画大饼。钓鱼的丙仙人只用了3句话，就让来偷吃他灵鱼的2阶灵兽彻底沦陷。我有鱼，我有钱，我养你啊！跟我混吧，小猫。等我有了自己的洞府，我给你挖个鱼塘，给你买很多很多的灵鱼苗，天天让你吃灵鱼。一番大饼画下来，2阶灵兽本想拒绝，但丙仙人给的太多了，答应了今天陪卢师兄他们去明月秘境的，得赶紧回去了。丙师兄，你总算回来了，卢师兄他们找你都快找疯了。他们人呢？不是说好的16号一起去明月秘境吗？可是今天已经17号了，丙师兄。搞错了时间的丙仙人只能追了过去。好在明月秘境入口还没有关闭，带队的周长老看到他时，不由得嘴角抽搐。神虚门的赤炎道人冷哼一声：“周老鬼，你们天眼宗弟子都穷到喜欢走路吗？你懂什么？天才总是与众不同的。年纪轻轻就炼气圆满了，难道他就是你们去年发现的那个7品灵根？对，就是他。怎么了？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门派7品灵根是欧阳卓，还想蒙我？”这周老鬼表情这么复杂，难道这小子是他们宗门的高级机密？不会是8品灵根的绝世奇才吧？听说你们神虚门的庄周悟性很强，也不错啊。给我岔开话题是吧？这老小子心里果然有鬼。不用比谁强谁弱，说不定他们都会永远留在秘境中。仇笑，你什么意思？没什么，就是觉得这些人都是垃圾。你信不信我们合作，把你玄冥教先给灭了？随时恭候大驾。我还担心你进不来呢，没想到你能无视这里的禁制。走，小孙，咱去找找这周围湖里有没有鱼。找来找去的丙仙人先是拿出几个阵盘给放好，埋在地下，自己穿上逆鳞宝衣隐去身形。赖师兄，我感应到逆鳞宝衣就在附近。什么？那小子也来这明月秘境了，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如果不是有宝衣的印记在，我们还真发现不了他。看我怎么一剑杀了他！
这小子还真是例外，老子杀了5个了，他居然能数次逃脱。我很好奇，你们是怎么发现我的？你都要死了，也不怕告诉你，逆鳞宝衣上有我留下的特殊印记，所以我能准确的找到你的位置。你们2个既然来了，就别想走了，正好让你们试试我的斩仙剑诀第2式。曾经被偷袭的经历让秉仙人这次没有留手的意思，一出手就是1半灵力。在洗劫了2人的储物袋后，秉仙人把自己的风灵剑插在地上，伪造了2人因为一件法宝起了争执。大战一场后，同归于尽的作案现场。不一会，4个炼气圆满的修士就被吸引了过来。极品法器，是极品法器啊！他们好像是同归于尽了，真是天助我也！上一秒还组队的4人，下一刻就……这是什么意思？我们进来之前说好合作的。呵呵，别装了，你们要是没有动手的打算，会手里拿着符箓。上一是见惯了人性的秉仙人，对此也不意外。在巨大的利益面前，人性没有任何容身之处。王道友，这极品飞剑归你们，我们就当什么都不知道，各走各的。我们都是在修仙界摸爬滚打20多年的人了，这样天真的话你信吗？有人过来了。是他，没想到这么快就遇到了。来人正是听雨轩的蓝雨仙子，竟然是件极品飞剑。3位仙子，这法宝是我们先发现的，希望你们不要插手。这明月江秘境内的宝物并不属于谁，能者居之。本来2打2的战斗，瞬间就变成了4打3。这大混战可太刺激了！恭喜宿主观看炼气圆满大混战，斩仙剑诀第2式升至大成。一定要小心女人，越漂亮的女人越危险。哥哥，快跑！师姐还追吗？师傅说过，对待敌人就要斩尽杀绝。几位散修瞬间就化为了血雾。没想到这小娘子貌美如花，唱歌也好听，出手却这么狠辣。师姐，你没事吧？刚才的战斗已经耗费了我的全部灵力，休息一下就好了。热闹看完了，奖励也领了，也该拿回我的武器了。糟了，我们被埋伏了。螳螂捕蝉，黄雀在后，我们成了螳螂了，师姐。以我们现在仅存的灵力，已经无法再战斗了。仙子你好啊，我是你的粉丝，我叫秉仙人。修仙界的规矩我们懂，道友要什么尽管拿走便是，这些法器和储物袋都给你。仙子你可能误会了，我真是你的粉丝。不够是吧？我的2位师妹也可以一并送与道友，请道友务必放我们一条生路。我真是你们的歌迷呀，来看看热闹而已。哎，好吧，我还是随便逛逛吧。此时前方大量的灵力波动引起了秉仙人的注意，悄悄地飞了过去。只见一群人正围在一海博，赫然在列。终于让我碰到你小子了，上次让你跑了，这次我看你怎么死。各位道友，在下神虚门庄周，这个洞府的禁制颇为复杂，如果我师弟破解不开，我们可以一块出手，试试能不能强行破开。你说的好听，你们人多，还站在最前面，先进去后布个阵法陷阱什么的，我们不是成了大冤种？道友这就多虑了，我们走在前面，是替大家阻挡危险，相当于给大家探路了。既然这样，那让我们来面对这个危险好了。我打小就爱冒险。这时的秉仙人已经摸到了海博身后。谁？哪个卑鄙小人在搞偷袭？是不是你们的人在暗中偷袭？别血口喷人啊，我们可是好人。抓不到凶手就在这放臭屁。我们神虚门真该和灵山寺合作，灭了你们玄冥教。就在这时，摘了面具脱掉逆鳞宝衣的秉仙人大摇大摆地绕了回来。都在呢，各位，这么热闹是有什么宝贝吗？此时众人没注意的是，可以无视禁止的小孙已经钻进了洞里。眼下还是破除禁止要紧。我来，大家帮我输送灵力。一瞬间，众人就摆出了老汉拉车阵，想要把禁止强行破开。无极宫的兄弟，快动手！赖师兄、赖师弟会暗中帮忙的。本就互相猜疑的众人，听到秉仙人此话，瞬间胆战。进去不久的小孙从洞中冲了出来，一头就扎进了秉仙人怀里。你干什么了？这么着急？爆炸的冲击波让数名修士当场陨落。这竟然是2阶妖兽，这可比筑基初期修士还厉害。这里怎么会有2阶妖兽？快跑！前世就听老人说，打蛇打7寸，小蛇对不住了。孙伟一出手，就是大圆满的斩仙剑诀第2式。斩杀了大蛇后，面对一地的尸体和法器，秉仙人开始搜刮起了这些人的储物袋和法宝，还得了2颗筑基丹。搜完后，立马闪到100公里外，开始了呼呼大睡。这一觉直接睡了5个时辰。睡醒后，身体各方面又回到了最完美的状态。小孙竟然还在睡，他不会是把巨蟒的蛋给吃了吧？收拾收拾，该出去了。正所谓无巧不成书，秉仙人和这3人面面相觑。
本来我还有点遗憾，没能在秘境里遇到你这个钓鱼佬，还真是缘分啊！也不能怪你运气差，只能说你该死小子。3打1，你想怎么死？大家都是同门，别说我不给你机会，你那3个小旗呢？拿出来吧，我让你死得心服口服。莫非你有什么对付我的办法了吗？既然如此，那就别怪我用钱砸死你了。说罢，丙仙人就拿出一沓子压箱底的2阶符箓。千万别欺负老实人，否则你连下跪的机会都没有。到底是什么怪物？我错了，师弟饶命啊！我不该看你老实就找你茬。你才老实呢，你全家都老实。烧香的不一定是善人，睡觉的不一定是懒人，钓鱼的也不一定是废人。凡事不要只看外表，下辈子做个好人吧。此时天眼宗内门彭长老的洞府内，一个魂台随之破碎。这小子还是夭折了，可惜了这7品的天资。这世间总有些人开局上算好牌，却打得一败涂地。天才又当如何？心性就决定了你的命运，我的好徒儿。这次还算不错，大部分弟子都回来了。哎，不对，欧阳卓呢？所有弟子都面面相觑。那可是我们天眼宗几十年来才有的一个7品灵根啊！还没有筑基，就这么没了，对宗门来说真是损失惨重了。哈哈哈，可别太难过了，周老鬼。哈哈哈，笑什么笑你个老壁灯！你家庄周也没见他出来啊。赤炎道人老脸一黑，喜悦的心情转瞬即逝。庄周，你们谁见他了？丙师弟，我们就知道你肯定没事的。我一直猫着等结束来着，看你们这高兴的死样子，应该是有所收获吧。等这次回到宗门，我就闭关筑基，接着成为内门弟子。我也要学丙师弟天天喝酒品茶。倪师兄，你先去，等我和丙师弟一段时间，到时候我们内门相见。不是他等我们，而是我们俩等你。我也有筑基丹。卢师兄，你说什么？丙师弟，原来小丑竟是我自己。回到住处的丙仙人就开始了收获大清点，这次可谓是大丰收，光储物袋就有30多个，在中品灵石还有4颗筑基丹，法宝更是堆成了一座小山。战利品清点完毕后，是时候筑基进内门了。其实这个世上没有天才，只是有人在你看不见的地方，在日复一日的努力罢了。恭喜宿主成功突破，晋级为筑基期初期。丙师弟，你在屋里吗？怎么了，卢师兄？内门每月的资源你还没领吧？我带你去苍云峰登记领物资啊！丙师弟，你可不知道，这内门弟子每月的资源有多丰厚，不仅有4品、5品的宗门功法和2颗合气丹，每月更是发1块中品灵石。那可是1块中品灵石啊，也太好了吧！内门弟子才是一个宗门的根本，待遇上还用说吗？不过这么丰厚的资源，必然是要为宗门做点贡献的，每年最少要完成1个宗门任务。你们都在说什么？我怎么听不懂啊？就这点屁钱，我还要做任务啊！长老们时常教导我们要懂得感恩，1颗中品灵石可真不少了。丙师弟，好家伙，又是感恩，我感恩个锤子！接着2人就带着丙仙人去做登记，并拿到了宗门的申请批文，这样就可以在苍云峰建造属于自己的洞府了。终于找到了一块绝佳的场地，甚至还有一片土地可以用来当药田茶园什么的。今天有点晚了，明天再去天山方士买一些建筑材料回来盖房子。我们修仙者是没有白天和黑夜的。丙师弟，你晚上要干嘛？睡觉。身为内门弟子后，摆烂的奖励自然也多了不少。现在睡觉4个时辰，奖励16天修为，可太美滋滋了。第2天，丙仙人就到了天山方士买建筑材料时，恭喜丙前辈成功筑基，可喜可贺呀！既然碰到你了，我有一笔生意要和你谈，那就请前辈移步殿内商谈。 2人到了灵宝阁内室，储物袋的法宝从天而降的感觉，即使钱掌柜见多识广，差点吓晕过去。去一趟明月秘境就搞这么多法宝，这得抢了多少人啊！老夫这件宝工作干了多半辈子，这种壮观的场景还是第一次见。我这些小玩意没什么用，你们看看多少钱，合适给我卖了吧。这可都是中品、上品法器，甚至还有极品法器啊！前辈真不是一般人。这丙前辈看着帅气逼人，没想到还有如此雷霆手段，这以后可不能得罪了他。俗话说，好运来临之前，多半要遇到几件倒霉事。降落的丙仙人一不留神就和奥里给了个亲密接触。小孙，你这样真的礼貌吗？我不生气，所有的倒霉都是好运的开始。
老大，终于找到你了，我有个宝贝给你。汉中啊，什么宝贝？我这里有个高级的储物戒指，是上次我在明月秘境中捡到的。这可是可以认主的储物戒指，你自己怎么不用？您带我喝酒厅去，还给我零食。我早就想报答您了，我没什么太多东西，一个储物袋就够用。那既然如此，戒指我就收了。这颗筑基丹你拿去筑基。老大，你这太贵重了，我不能要。拿着吧，早点筑基。回房以后的丙仙人神识探入戒指中，发现里面竟然有个地图和一个令牌。这他妹的居然是明月传承的地图和钥匙，这可占大便宜了。难怪我早上踩到黄金了，还是等以后实力强点再说吧。这是我画的建造图纸，就按这个来。好的，公子。仅1上午的功夫，洞府就建好了。这时有个内门弟子从上空玉器经过。师弟是刚来苍云峰吗？有礼了师兄，在下丙仙人，前天刚到内门报道。有礼了师弟，我叫孟元藏，来苍云峰35年了，恭喜丙师弟乔迁之喜，我能否来你这讨杯酒喝？欢迎欢迎。说罢，众人就开始了大聚餐。用玉石和陵墓盖的房子令孟元藏大受震撼。师弟莫非已经拜了哪位长老为师？我是个符师，所以存款就多了一点点。老大，你这还真是一点点。好酒啊，这可是百果灵酿，我记得好像是100块下品灵石一坛。酒多的是，大家爱喝就行。孟师兄入内门已久，以后还要多多关照啊。实不相瞒，我孟某人虽是一个筑基后期，但在藏龙卧虎的苍云峰什么都不是。筑基后期不至于吧？内门弟子到了我这个修为，不是高灵根就是特殊体质，还有背景有资源，最绝望的是他们还都很努力，整天闭关修炼，所以我现在每天都很焦虑。我每天摆烂23小时59分钟55秒，这样我只会焦虑5秒。丙师弟的观点太新奇了，听君一席话少活几百年啊！就这么过了几天后，丙仙人来天山钓鱼时，又碰到了那个神秘的老者。前辈，好久不见。久吗？我活得太久了，只感觉是一眨眼的时间。我的住处有好酒好肉，您要不要过去尝尝？酒香还不错，带路吧。小云，再去做一些硬菜。来了一个前辈。好的，公子。你这小子倒是挺会享受。我修仙就是为了享受生活，人要是没有梦想，那跟无忧无虑有什么区别？小小年纪，活得竟如此随性洒脱。他老道一如既往的大口吃肉，一会儿就被食物清盘了。这顿吃的舒服，以后有什么解决不了的麻烦，可以用这个玉牌找我。当然，我也不一定能到。这老道好恐怖的灵压！这时小孙突然从屋里跑了出来。之前在明月秘境中偷吃了巨蟒的蛋后，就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小孙，你终于醒了，境界居然也提升到2阶中期了。这都是小鱼苗，现在还不能吃啊？还用得着你说？老子又不是傻子。老大，钱掌柜让我转告你，那件蟒蛇体内甲做好了，你哪天有空去试试。你筑基成功了？可能是运气好吧，我3品灵根居然一试就成功了。你小子运气还真不是一般的好，捡个戒指就是明月教传承，3品灵根一次就筑基。丙师弟，我要去参加个内门弟子3年1度的交易会，正好顺路，就来问问你去不去。好啊，正好无聊，来个购物也不错。二人不多会就到了内门的交易会，来到了一个光头师兄的摊位前。这个多少灵石？师弟真是好眼力，这可是2阶后期妖兽的毒液，只需要1滴，任何中毒的筑基修士都将无力回天。大家都是同门，给你个友情价，20块中品灵石拿走，100块下品灵石。你搁这买菜呢？不行不行，也太少了，哪有你这样砍价的？最多2块中品灵石。成交。我怎么有种被忽悠了的感觉？人在江湖，身不由己。一旦混成内门弟子，每年就必须完成一个宗门任务。在内门又混了10个月的丙仙人，已拖到了最后期限。即使摆烂如我，活在这个世上也是无可奈何。可惜了，我还是个单身狗。不要想不开啊，老大。不做行不行？要不你去问问长老看行不行？实行。那就这个吧。调查越国驻点记名弟子失踪事件。丙师兄不建议你领这个任务，上一个聚集区其的弟子，因为调查这个事已经失真了。反正我跑得快，就他了，早完成早收工。经过上次斩杀魔修的事，丙仙人和越国驻点的人也算认识。有没有什么线索？张师弟，这次好像是针对咱宗门弟子而来，目前为止已经失踪了3名记名弟子和1名内门师兄了。这种情况的话，只能钓鱼了。不出意外的，丙仙人又当起了老六。张师弟则被他安排成了鱼饵，大约等了半上午后，我看今天不会有人来了，大家伙先回去睡觉吧。你还敢出来是吧？终于等到你小子了！我操，居然是筑基后期！吴师兄、万师兄，
这条鱼全是极品法器，这次我们要赚大发了。我的妈！这2个竟然也是筑基后期，只能下死手了。师兄，这小子不对劲，一起上。2次大招，丙仙人灵力已经所剩不多。天眼宗的小子，你跑不了的，我要把你炼制成形尸。鼠辈竟敢口出狂言，找死！来人正是内门里的天生剑体寇无双，丙仙人也是听孟元荡说起过几次。早就听闻寇师兄身背长剑，气宇不凡，今日多谢师兄出手相助。都是同门，师弟不必客气。这人为何这样追杀你？丙仙人把任务的事跟寇无双讲明后，原来如此，我神识查看他的储物袋时，发现了万魁谷的身份玉牌，想必他应该是万魁谷的弟子。我怎么从来没听过这个门派？小小的3流宗门罢了，勾结了玄冥教后，竟然敢对我们天眼宗弟子出手。丙仙人暗暗记下了这个宗门，在得知寇无双要去奇兰城后，2人便就此别过。告辞。不对，这小子走就走战利品，一点不给我留，别让我碰到你。老大，我们现在要去哪？去奇兰城。老大，你说的可是4大修仙古城之一的奇兰城啊？那里面几乎都是修仙者。那里面听宇轩的节目质量肯定更高。2人刚到奇兰城门，碰到竟然是他们2个。你认识啊？他们很屌吗？我当3修时就听说过2人，这个光头来自灵山寺，法号斗风，拥有金刚不灭体；另外一个更了不得，是玄冥教的江中道，不仅是天生魔体，还有7品灵根。这出门一趟碰到3个特殊体质了。姓江的，老子今天一定要把你给超度了。秃驴，我还缺一个光头行尸，把你练了正好。恭喜宿主观看筑基后期修士斗法，奖励斩仙剑阵影杀入门。2位道友，我在城中红叶山庄泡了上好的灵茶，不如一同去品品茶，改日再战。好，今天就给丁道友一个面子，我想杀你随时都可以。说话那人谁呀？在这多管闲事，热闹我还没看够呢。老大，这人是神虚门的天才弟子丁晨，又是这个神虚门。算了，先随我进城看看吧。 2人进城后就逛到了灵宝阁总店，丙仙人直接出示了灵宝阁冰柜玉牌。没一会儿，他们的掌柜就走了过来。欢迎前辈光临我们灵宝阁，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的？有宝器吗？禀告前辈，宝器比法器稀少得多，我们3个月后的拍卖会上会有出售。这样啊，那先来一点极品法器看看吧。前辈，此靴名为流云靴，它是采用。别说了，我买了。后面那几件也给我包起来。如果你也爱花天酒地，那么恭喜你，今天你可真是又赶上了我的好兄弟。来到大城市的丙仙人，买完灵宝就直奔听雨轩总店。老大，你看，这听雨轩总店一开场就是筑基修士啊。虽然远不及莲月仙子那样的倾城绝色，但也称得上绝代佳人了。我们就像一个地方，我不敢回答，为啥你为啥说不了一个人的对话？一曲唱罢，众修士都有些迷恋。老大，这总监果然飞龙翻翔，确实挺不错。天色也不早了，我们该回去了。老大，你身为一个血气方刚的男人，来到这样繁华的大城市，竟然还能把持住自己，没有沉迷于享乐之中，汉中对您佩服的五体投地。低调。2人一路飞驰，来到了天眼宗的任务大厅。恭喜师兄啊，完美完成任务，获得了1300贡献点。钱难挣，屎难吃，这1300贡献点可太不容易了。回到住处后，累坏了的丙仙人就开始了呼呼大睡。2个多月后，恭喜宿主修为成功升至筑基中期。院子里的灵草灵药被丙仙人换成了好吃的瓜果蔬菜。都快他喵的睡瘫痪了！前世的赛车比赛好久没看了，如果我搞个修仙版的车神大赛，岂不是美滋滋？于是丙仙人拿出3件法器作为奖励，叫何云写了个玉器飞行竞速大赛的牌子。何云虽然对拿极品法器送人的行为表示疑惑，还是按照要求写了下来。在丙仙人的带领下，众人一路冲到了宗门长老讲道的门口。正是3个月一次的讲道时间，道场内聚集了几百名的内门弟子在听道。这位师兄等等，我看你骨骼惊奇，肯定精通玉器之道，不如来参加我们的玉器飞行大赛吧。抱歉，我刚接了宗门任务，没空。第1名奖励极品法器1件。师弟真是好眼光，我确实精通玉器之道。听到极品法器，旁边的弟子一股脑的围了过来。这个比赛就是比谁飞得快吗？我倒着飞给加分吗？这小子又在搞什么鬼？自己不务正业就算了，还要拉着其他弟子玩，
能来老夫这听到的，那可都是为了正道长生的。追寻修仙大道的人，怎么可能跟你在这玩过家家？只是当周长老看到宣传牌上的奖品时，我们的比赛不仅是速度的盛宴，更是激情与梦想的碰撞，让飞行见证我们的成长。领先人一顿放羊屁后，台下热烈欢呼，都高喊着要报名。毕竟谁能顶得住极品法器的诱惑呢？周长老看到这一幕，金丹期的修为都气得有些缺氧。你小子可真是万年难遇的奇葩，就算翻越整个玄天修仙界的历史，也是闻所未闻，见所未见。很快这件事就在苍云峰传开了，慕名而来的弟子络绎不绝。何云负责登记来报名的弟子，师妹，我筑基初期也可以参加吗？可以的，我们是按照筑基初期、中期、后期的修为分为3个组。令孟元藏有些惊讶的是，天生剑体寇无双居然也来了。寇师兄，你也要来参加比赛吗？刚回宗门，听到大家都在说这件事，感觉挺有趣的，就来问问。寇师兄乃内门天骄，定能技压群雄，拔得头筹的。一番恭维后，寇无双领了报名号牌就走了。就这样，又过了4天，领先人洞府前聚集了700-800名内门弟子。好家伙，就算是内门长老讲道，也不过如此了。各位师兄师弟、师姐师妹，咱们第1届苍云峰玉器飞行大赛即将开始，下面有请赞助商和主办方丙仙人讲2句。我们的口号是输在起跑线上总比输在终点好，省了一顿跑。你敢相信吗？如果把赛车比赛搬到修仙界，就连宗门金丹长老也把持不住。你这个老东西，不是说好一起下山的吗？你特妹的在这看什么呢？这丙仙人搞了个玉器飞行大赛，竟然来了800多人。不是吧？我们讲道的时候最多也才400多人，竟然有这么多的内门弟子跟着这小子胡闹。我倒要看看这有什么名堂。最先开始的是筑基初期的比赛。怎么回事？我怎么还有点紧张的感觉？特妹的，当初我筑基的时候，手心都没有出汗。我心中的一团火快要爆了。全体预备。速度与激情的比拼，2位长老也被感染到了，全然忘记了下山的事。这些小子真是笨，一点烟雾弹都躲不开，只会直线飞是吧？谁说不是呢？弯道快才是真的快。筑基中期和后期的比赛才有看头，我们再等等。正当2人还在期待后面刺激的比赛时，各位师兄弟，今天的比赛到此结束，咱们明天继续。众人看到初级组的前3名已经领到了极品法器，恨不得马上就开始自己的比赛。为什么要等到明天啊？师弟是不是有什么事？说出来，大家可以帮你。而丙仙人的回答却让所有人陷入呆滞。快天黑了，我要吃饭睡觉了。啊！吃饭睡觉这2个词在修仙者中太陌生了，以至于他们一时难以接受。你一个筑基修士还睡觉？师弟，你是不是在搞笑？对呀，师弟，不要逗我笑好吗？我真的会谢。见他们不信，丙仙人只能用最真诚的表情解释了起来。哎呀，我现在才想起来，师弟你就是那个钓鱼道人。对，长老告诉我说他在外门大比睡大觉。和他们有同样情绪的是，还有天上的杜长老、周长老。我很不理解这小子要睡觉的这种行为。大家伙都挺努力的，到他这睡起觉来了。既然如此，那走吧，明天再来。好，到时候带点吃的慢慢看。这时场上第1名和第4名吵了起来。你也太意见了，明明是比速度，却耍阴招。比赛又没有规定不让干扰对手，是不是输不起？丙师兄，你来评评理，他扔烟雾弹是不是耍阴招？我们确实没有规定不让干扰对手，不过扔烟确实有点胜之不武了。不如2位师弟来场比武切磋，那样肯定能分出胜负。我把2人。观看筑基初期修士斗法，奖励闪仙剑阵影刷小城。一觉睡到第2天中午，丙仙人才来到赛场，瞬间几百双眼睛都看了过来。各位师兄弟们，中午好。别说了，丙师弟，直接开始吧，等着急了都。是呀。云端上的周长老和杜长老也有点迫不及。刚开始，打着演变成了。恭喜宿主观看筑基修士群体大混战，斩仙剑阵影杀提升到了圆满境界，非常完美。由于发生了斗殴事件，所以这第3场丙仙人决定比赛只比拼速度。这一组可谓是天眼宗的中坚力量，一眨眼就全部消失在原地。一个忽视。前2组一盏茶才能结束的比赛，这第3组也太快了。寇无双的天生剑体居然只拿到了第2名，被燕师姐反超了。寇无双尴尬的直接离开了，甚至连第2名的上品法器都没要。
可无双这小子还是一如既往的傲气啊，让他吃点亏也好，磨练一下心境，不然说不定什么时候跟那个方脸欧阳卓一样夭折了。杜老头，你真是哪壶不开提哪壶。恭喜宿主拉着同门师兄弟玩乐摆烂，奖励法术大全中7种法术提升至圆满。只有活着才能打伤害，我还是选点保命技能吧。于是丙仙人直接选了土遁、雷遁、水遁，又选了敛息术和隐身术，甚至还选了炼尸术、搜魂术，全是些逃跑和老六的法术。这以后我藏起来控制尸体战斗，岂不是对手连我面都见不到？这土遁也不错，不仅可以逃跑，还能用来找矿，找到一个灵石矿就发财了。俗话说好马配好鞍，钓鱼要好竿。丙仙人只坚持了2秒。这鱼也太狠了，比生产队的驴都有劲。正在睡觉的小孙见状，一个猛子就扎了进去。干得漂亮，小孙，抓住他就靠你了。不一会湖面就冒泡，小孙更是原地打转。我也是服了，不会游泳你跳下去干什么？心有不甘的丙仙人直接来到了灵宝阁。哎呀，丙前辈您来了，青青快给前辈泡茶。茶就不必了，我的钓鱼竿断了，想让你给我弄个好点的。这事好说好说，前辈对鱼竿有什么具体要求吗？就给我按极品法器整，不差钱。丙前辈，极品法器的材料做成一个鱼竿会不会太贵了？天天用的东西贵点无所谓。合着这丙前辈筑基期了，还天天钓鱼啊？说罢，二人到了炼器房，说明了不差钱的要求后，你放心，老板，别说极品法器钓鱼竿了，你就是炼制极品法器的尿壶，我也能安排的明明白白。行兄弟，你这话我爱听，送你1块中品灵石，给我好好整。太感谢您了，您就请好吧，过几天做好后，我让伙计给您送去。来都来了，自然少不了去听雨轩坐坐，喝喝小酒。老大，幸好你喜欢的是听雨轩而不是追梦楼，不然恐怕你得负责强回中门了。人的天生放荡，注定是肾虚异常，我可不想被女修掏空身体和灵魂。老大，我悟了。丙仙人离开听雨轩后，就看到了3年前的熟人江志新。这会儿他正在跟人吵架。把我的储物袋还给我，就是你偷的。你有证据吗？不要以为你是天眼宗弟子就可以污蔑好人。你经过我身边之后，我储物袋就没了，不是你偷的还能是谁？小子，你修为不咋地，编故事倒是一套一套的，别逼我打你。筑基期的灵压稍微释放开，此人便跪在原地。再不拿出来，我就 K 爆你的狗头！对不起前辈，我也是为了生计，希望您高抬贵手放过我。你可以滚了。多谢丙师兄，如果您有什么需要我的地方，只要说一声，我必定竭尽全力去做。正好，我确实有件事想让你去做。我每天看的小说都是凡人写的，没什么代入感，你去找几个修仙者给我写小说看。可是师兄，修仙者不是都在修仙吗？所以说这是一个前人未踏足的空白领域。您的想法放眼整个修仙界，那也是相当炸裂了。记住，只有真正修仙的修行者才能写出真实的修仙小说。好的，丙师兄，我一定帮您找到。就这样，丙仙人满意的回到宗门睡了起来。5天后，江志新带着2个人来到了丙仙人面前。丙师兄，这2位是李白卓和杜甫明，他们都是炼气3层的散修，文采方面非常好。写得好，我就按字数给钱，1000字1块下品灵石。听到1000字1块下品灵石，二人感觉像在做梦一样。前辈，我们一定竭尽全力，写出让您满意的故事。只有一个要求，要爽，退下吧。是前辈。这时尼格飞了过来。丙师弟，北域赤木岭发现一个遗迹，好像是某个金丹真人的洞府，里面肯定有不少宝物。这和我们有什么关系？应该是长老们的事吧。因为这次的遗迹各大宗门都知道，所以己方协商后决定，只有筑基期的弟子才可进入。你不是让我去吧？我可不去。丙师弟，这次是周长老和杜长老特意嘱咐，你必须去。我和他们根本不熟好吗？太欺负人了。就这样，丙仙人被尼哲和孟元堂拉到了赤木岭遗迹。遗迹洞口已经聚集了500-600个修仙者，天眼宗的10几名弟子正在讨论情报。登进了遗迹，大家一定要小心审许们，还有他们的狗腿子吴月培。还有个万魁谷对我们天眼宗也不是很友好。突然一声巨响，除了丙仙人以外，所有人都看了过去。遗迹的防御阵法已经被一些修士打开了一个缺口，全部都往缺口冲去。刹那间，遗迹外已空无一人，只有丙仙人。
他姥姥的人呢？人为财而死，狗为食而亡。最后进到遗迹的秉仙人，就撞到了一群人要干架。哪里来的散修，竟然敢抢我们御兽门的灵药？你当我傻吗？还告诉你名字？兄弟们动手！恭喜宿主观看筑基修士混战，奖励仙道诀第3层1/3经验。这些人整天就是打打杀杀，真有点累了。要是能来捉小菜，边喝边看就好了。灵药可以给你们，能不能放我们走？哼！道友看这么久了，是不是该出来见一面了？居然还被发现了，你的桐树秘法练得还真不赖。小子，佩服你的勇气，这种情况竟然还不跑！我不管你在搞什么鬼，遇到我们都得死。天地囚龙，大哥他人呢？居然是大圆满的遁地术，关我事吧！让你们尝尝我新买的2阶妖兽剧毒。喜欢当缩头乌龟的小子，有种你出来！该死，他的剑上有毒。秉仙人把死掉的几人拉到地下，施展起了炼尸手。没想到第一次炼制，就炼出了拥有筑基中期实力的银甲尸。另一处的一处石室门前，一众修仙者聚集在此。快打开了，大家加把劲！这可是金丹真人存放功法的地方，说不定有6品以上的功法秘术。大家合力打开，到时候各凭本事。被一团炸。从地底冒出头来头的秉仙人看到这一幕，又后退了些。禁止被打开的那一刻，众修士无不露出贪婪的表情，直接冲了进去打一把。这么的，这样的好事怎么能少了老子杜峰呢？小小的石室内，凌乱各中，没有禁制保护后，更接着。恭喜宿主观看众多筑基修士大混战，仙道诀第3层升至圆满。这仙道诀升级后，饭量也跟着增加了，还是先找点吃的吧。秉仙人神识探查后，来到一处遗迹内的一处湖泊，为了更快捷的吃到灵鱼，于是他玩起了炸鱼。谁能拒绝一个极 boom 的快乐呢？没一会儿，几十条灵鱼就被秉仙人上了烧烤架，然后和小孙2个吃了起来。一位身材婀娜的白衣女修从天上落了下来。什么意思？天上掉下个林妹妹吗？这绝世的容颜和连月仙子也不相上下。几位筑基后期修士也随后杀到。这秘术还真是强啊，差点就让他跑了。小子，这小娘子是万魁谷要的，放下她，你就可以走了。你让我走，我就走。你算老几？你要做出头鸟是吧？不要误会，我不认识他，我只是想打死几位，或者被几位打死。一个筑基中期别在这逗我笑了。正好斩仙剑圆满后还没用过，拿你们几个试试。杀了这几人的秉仙人刚离开，白衣女子不行了。为什么救了我却不愿意见我呢？难道是父亲派来暗中保护我的人？难道我们就这么看着？不是破开禁制吗？各位道友先动手试试，我最近有点虚。你是谁？怎么进来的？我是过路的，正好我有破开禁制的方法，各位让我试一试如何？这可是金丹真人设下的禁制，你确定你行吗？行不行？要试过才知道。行，让你试试也可以。秉仙人靠近洞口禁制，一团烟雾中，小孙就钻了进去。是我看错了吗？刚才怎么好像有个黑影闪了过去？贫僧没看到，你小子心黑，看什么都黑。几人争吵中，不一会儿，小孙就叼着个储物戒指出来了。那东西又出来了，这小子有问题。臭小子，你找死！追！可恶啊！这个老六怎么会跑这么快？我一定要查到他是谁，把他碎尸万段。奇怪，这洞口的禁制明明还在，他是怎么拿到里面东西的？真奇怪，这个人好像上次明月秘境我遇到的那个。至于不开心，最好的办法就是数钱。从遗迹逃回来的秉仙人可谓是满载而归，21个银甲石，13个储物袋，当然少不了金丹期真人的储物戒指。逃跑虽然很累，但是数钱真的快乐。秉仙人神识来到戒指内，除了100多块中品灵石外，各种好东西更是堆成一座山。其中一件普通的紫色葫芦引起了秉仙人的注意，果然是宝器级别的法宝。秉仙人花费了整整5个时辰，才把这个紫色葫芦给完全炼化。这个葫芦居然还是个飞行法宝，里面还储藏着金丹期的2道剑气。小孙啊，你可真是我的好宝贝。宝器级别的飞行法宝速度果然不是盖的，
只是1刻钟就到了天山方士。老大你来了。丙仙人也不废话，直接把金丹真人的7品功法镇山经扔给了程汉中。你以后改修这本7品功法。什么，老大我没有看错吧？7品功法就算整个天山方士也不会有一本。废话少说，跟我去听曲。二人刚来到，听雨轩节目就开始了。你想不想一夜之间就暴富？如果你想，那我们一起想。转眼间1年过去了，检测到宿主灵根可升级，是否升级？这以后必然是金丹期以上了，又能逍遥快活500年，升级。此外，这1年丙仙人的服饰等级也提升到了4品。李白卓和杜甫明的小说也完成了，分别是120万字的一个点赞就送10万上品灵石，和130万字的仅靠关注就获得了9品灵根。汉中啊，你去找人把这2本书再抄2万本出来。独乐乐不如众乐乐，我要给师兄弟们也乐呵乐呵。是老大，我这就去办。这时孟元藏和倪哲也如约来找丙仙人喝酒，看到桌子上小说，瞬间被10万上品灵石和9品灵根的书名吸引了。丙师弟，这是什么书？一人拿2本随便看。整天枯燥修仙的俩人哪见过这种爽文，一看就深深的爱上了，甚至酒也不喝了。看到2人沉迷小说，世界忘记修仙的样子，丙仙人颇为痛心。恭喜宿主让同门看小说摆烂，成为炼器师，炼器经验+2。这炼器我可太爱了，前世我就爱看断刀大赛，现在也可以一展身手了。丙师兄，这种类型的书你还有吗？暂时没了。那我回去再好好看几遍。很快，这2本小说就在宗门内风靡开来。丙仙人更是直接来到云洛峰，给了江志新和卢文明3000本，让他们也传播一下正能量。仅仅过了1天而已，丙仙人就从未入品的炼器师冲到了3品炼器师，明一下自己的实力。说罢，丙仙人就迫不及待地来到资源殿的炼器室，一顿精灵双狼后，终于炼制出了他人生的第1个法宝。可惜没有轮胎，骑着有点硌屁股。骑自行车的丙仙人好巧不巧地碰到了周长老。你骑的这是什么？这个叫自行车。周长老一脸认真地打量着这个奇怪的东西。此物有什么用吗？没用，就是好玩。看到飙完脏话就走的周长老，丙仙人一脸懵逼。这老头是咋了？不会是更年期了吧？我本以为这小子上次搞的那个比赛还算不错，起码让弟子们练习了玉器技巧。现在看来，他就是单纯的爱玩。老周，跟我走，有大事要发生。什么大事？天大的事，甚至会影响整个修仙界的格局。所以我现在要去找掌教和太上长老们。杜老头，有什么你直接说。鬼鬼祟祟像什么样子？云洛峰有9品灵根的消息。消息可靠吗？刚才我路过云洛峰时，偶然间听到2个弟子在讨论这件事，他们一直在说9品灵根，还提到了一个名字。这不对呀，身为外门弟子，他们难道不知道9品灵根的重要性吗？别管那么多了，先随我去找掌教，我来问。你先别急，我们先去找那2个弟子，一来防止他们把消息泄露出去，二来确定一下这件事的来源和真假。说罢，2人就来到云洛峰。我路过时，听到你们讨论9品灵根的事，还提到了一个名字，他是谁？现在在哪儿？听到这，2人有些尴尬。回长老，这个人根本不存在，他是一本小说中的主角，是一个虚构的人。如果你尴尬的时候没有地缝钻，那你最好会遁地术。你还真钻啊，老杜！ 2位长老这奇怪的行为，直接把2名外门弟子吓得大小便失禁。你们不用害怕，快擦擦吧。告诉我这书哪来的？是内门的丙师兄拿来的。对，是丙仙人丙师兄。听到丙仙人3个字，周长老差点没气晕过去。又是丙仙人那小子，正经事你是一件都不干了。今天我非教训一下你这臭痞子！周长老一个大跳就直奔苍云峰，自己不修炼就算了，还整这些花里胡哨的东西，你给我等着！周长老，您怎么来了？丙仙人呢？让他给我出来，我有事找他。丙师兄正在和一位前辈喝酒。在我们天眼宗，弟子就是弟子，长老就是长老，什么人敢妄称前辈？唧唧歪歪说谁呢？滚一边去！大胆！我倒要看看是谁这么狂妄。周长老刚闪进内院，就瞪大了眼。我让你管了还过来！周师兄，你这是怎么回事？没有，我能有什么事啊？我刚才研究了一门新的术法，出点差字而已。是吗？你很不对劲啊，周师兄。
没什么事，我先走了。新师妹，吓死老夫了！这位师叔怎么会跟这小子在一起？真是匪夷所思。第二天，秉仙人来天山方士找程汉中玩耍，转头就看到2名修士在聊天。哎，最近在方士很火的那2本小说，你看了吗？看那位也要该死，有那些功夫去追梦路挥霍一下不好吗？你小子倒是很会装逼，你很有钱吗？这小说可是史无前例的写实派，听说是仙人写的。哦，那可一定要开了。来到程汉中的住处后，程汉中就汇报了2本小说在方士的火爆。老大，你是修仙界文娱的开创者啊，以一己之力推动了整个修仙界文娱的发展。一顿马屁下来，秉仙人也很是受用。既然如此，老大我带你去奇兰城玩耍玩耍。体验了紫金葫芦的速度之后，程汉中更是惊出一身冷汗。老大真是太强了，竟然连这种变态的飞行法器都有。老大，来都来了，我们也该让奇兰城的道友们感受一下名修仙小说的魅力。汉中，你说的可太对了。于是2人开始当起了修仙界的推销员。各路修士在看到招牌上的免费送之后，纷纷来了兴趣。一会时间，库存的书就全都发完了。此时，远处的广场之上，上百名修士聚集在此。老大，原来是奇兰城招收城卫军，不就是一份工作吗？为什么这么多人？老大有所不知，只要应聘上不光管事管助，每月还会领到不错的资源。原来是体制内的稳定工作啊，那难怪了。本次选拔城卫军的方式为斗法，报名的人请明日中午准时到城主府。那我们也报名去城主府看看热闹。好的，老大。明日才开始，今天当然少不了再听宇轩灯红酒绿一下。一直浪到第2日中午，2人才离开，来到城主府。此时的城主府已经站满了报名的修士。今日的选拔筑基后期修士可直接晋级，其他的还请上台斗法。巧的是，秉仙人被分配到第1个出场，在对手亮出法器后，哎，阁下好深厚的灵压，我输了。这人什么情况？这还没打就轻言放弃？这么好的工作也不努力争取一下？什么人啊？这是来选拔的还是来凑热闹的？除了对手裁判外，还有一个人也看得清楚，正是一袭白衣、减肥成功了的白衣女修林婉琴。这人的身影和气质，好像是1年前在遗迹中救我的人。小姐，要不要我请这位公子过来问一问？去吧，小莹。恭喜宿主观看筑基期修士斗法奖励战仙剑诀第3世圆满。公子，你的一位故人找您，请您跟我来。什么故人？在下正在学习战斗技巧，让他等一会。难道这公子报名就是为了学习战斗技巧？小莹向林婉琴说了这件事后，这么奇怪的人8成是我的恩公了。毕竟正常人是不会在遗迹中吃烤鱼的。2个人相遇的概率是0.00478，然而只一眼，林婉琴就认出了秉仙人。哥哥还记得吗？一骑匆匆一别，只是惊鸿一瞥，却胜人间无数。哎，玩尬的是吧？你怎么知道是我的？哥哥身上有种修仙者没有的特别味道，刚才还不确定，现在确定了。秉仙人用力闻了闻，确定只有一股鱼腥味后，兄弟你瘦了，怎么变化这么大？哥哥，人家最近有在努力减肥。那你挺牛逼的。哥哥，你救了我，现在是我报答你的时候了，想要什么我都能满足你。把你这茶叶给我打包个几百斤。秉仙人走后，林婉琴眺望着秉仙人离开的方向，有些担心。或许哥哥有什么要紧事要做。确实挺要紧的，再晚一点就赶不上听雨轩的夜场了。汉中啊，接着奏乐，接着舞。时光荏苒，从奇兰城回来的秉仙人，不知不觉又摆烂了1年时间，修为也已经达到筑基后期。第2届的玉器飞行大赛即将开始，由于去年的知名度已经打出去了，今年参赛的人数更是翻了1倍。何云师妹，麻烦给我登记一下。怎么样？这次有信心拿到名次吗？秉师兄，太抬举我了，当年寇师兄都没拿第1，我只是重在参与。加油，倪师弟，我看好你。没想到这次竟然来了这么多弟子，他们都不修炼做任务的吗？奖品可是极品法器，那不比做任务香多了。一声炮响，开始向终点冲击。这比赛有意思吗？有意思啊，我还从没看到过这么有趣的比赛。掌教师叔，您什么时候回来的？刚回来不久。这个比赛是怎么回事？回禀掌教，这是一个名叫秉仙人的弟子举办的，目的是为了提升弟子们玉器的水平。为此他还自掏腰包拿极品法器作为奖励。这么说，这个弟子还为我们天眼宗做出了极大的贡献。我看他修为不错，还是7品灵根，是谁的弟子啊？
此子好像不是七品灵根，具体我也不清楚。怎么回事？弟子灵根难道还不知道吗？掌教师叔息怒，我现在就去测试一下他。冲冲冲，兄弟们冲！哎，老玻璃吧你，摸我手干什么？我不干净了。回禀掌教师叔，这小子确实是七品灵根。那为什么没人知道这件事儿？让一个七品灵根埋没，这等过失可谓不小。周长老一时说不出话来。等他成为核心弟子后，直接带他去找我。是，恭送掌教师叔。掌教师叔这是想收他为徒呀？这小子要走大运了。掌教师叔收的3个徒弟，那可是个个都名震修仙界。就算是七品灵根，也不值得掌教师叔亲自收徒。难道掌教是想弥补这小子没埋没的亏欠？我就是担心，一旦掌教师叔了解了这小子的行为之后，会作何感想？宿主拉着同门师兄弟玩乐摆烂，奖励寻灵鼠幼崽1只。寻灵鼠是什么东西？寻找宝物的吗？这玩意好啊，以后出去就能寻宝了。正好到了又该接任务的时候，于是丙仙人又一次来到任务大厅。丙师兄，狗卷石榴啊，最后一天你来了，给我找个筑基后期的任务。丙师兄，战咱们的一个灵石矿，并犯遭到多个2阶妖兽攻击，多面矿更遇难了。行，交给我就行了。坐在紫金葫芦上的丙仙人拿出地图，看到旁边就是吴越派和万魁谷管辖的地界，丙仙人就很想去偷袭一下他们。是丙师兄吗？接到宗门传信说您会来。是我，你说说情况。目前的情报有3只吃矿石的妖兽在这矿洞里面，已有多名矿工遇害了。法器堆成山的丙仙人根本不带怕，自己一个人就是群，几只独角3阶兽秒陷入里，拉了半天甚至没逃跑，遁地就要逃跑。遁地术我可太会了。没想到都要走了，竟然还有意外收获。你们是吴越派还是万魁谷的？还有一个臭小子走运了。是万魁谷的银甲师，快走！他们应该是看到银甲师后，误以为我是万魁谷的人了。既然如此，于是丙仙人决定将计就计，装起了万魁谷的人，去挑起2派的争斗。当一个老六不再阴人的时候，那就是忍无可忍的时候。师妹，我可以向你问一下路吗？去你心里的路怎么走？师哥，你讨厌。小宝贝，我总是在呼吸的时候想你，除了爱你，我想不出能使我继续活着的理由。师哥不在的这些日子，天空仿佛下起了雨，淋湿了我的秀发，我的嘴角含着一朵心酸的笑。太他娘的恶心了！师妹，我爱你。不好意思，实在没忍住。敢对我们吴越宗动手，小子你活腻歪了是吧？我们万魁谷何时怕过你们？嘎了吴越宗弟子的腰子后，丙仙人又来到了万魁谷的驻地。长老，我不是那样的人。你只要答应我，我明天就给你涨资源，涨到你满意为止，以后你就不用打杂了。我只想通过自己的努力获得宗门的认可，做一名堂堂正正的修士。你要搞清楚，小王，我不是在强迫你，而是在给你机会。很多女修想在我面前搔首弄刺，还要看我给不给她机会呢。老夫今天杀了你！老子想嘎你就嘎你，来追我啊，笨蛋！60天里，丙仙人嘎了吴越派20人，万魁谷25人，一时间2派之间谈妖色变。断根之仇，不共戴天。千杀的万魁谷，老子要让他们双倍奉还。对，我们杀过去。不多会，吴越派79号人类集结完毕，还没准备杀过去，万魁谷的人已经杀过来了。你们看前面，全都是吴越派的狗东西。狗东西竟然聚集了这么多人，幸好我们人也不少。断根之仇，2方谁都不打，葫芦底牌进出，而这一切的幕后主使丙仙人已经藏在了不远处。这场面可太壮观了！仅片刻功夫，双方就伤亡惨重。这样打下去，我们谁也占不到便宜，不如就这样算了。一群怂包，怕了就谢罪。你小子嘴巴给我放干净点！什么东西？虽然暂时停手了，2方谁也没闲着，儒雅的对骂起来。你们算什么修仙者？别只动嘴，动手啊！恭喜宿主观看筑基修士大混战，奖励仙道诀第4层2/4经验。这次可以停手，但你们必须集体挥刀公行谢罪。你没完了，恶人先告状是吧？明明是你们戴个面具一直在嘎我们的腰子。都这个时候了，还死不承认，难道非要打到2败俱伤才肯罢休吗？承认什么？别以为我们怕了你。
吵着吵着，他们越说越详细，两边都发现情况不太对。这明显是一人所为，目的就是为了让我们两方争斗，打个你死我活。那人有好几个银甲师，除了你们万魁谷和玄冥教，难道还有其他人会练尸术吗？反正不是我们做的，兔子还不吃窝边草呢。两边本来就不想打下去，现在得知自己被分了，就各自散去了。真没意思，才打一会就不打了。原来这一切都是你搞的鬼，我很好奇你为什么这样做。我也很好奇，你刚刚怎么不出手劝阻止他们打架？这样的狗腿子，我们玄冥教要多少有多少，弱者就该死。那我也来回答你的问题，我这么做就是好玩。不想说那就去死吧。此人的剑招竟然比天眼宗的寇无双都要强上一分，仙幽为妙。又是小挪一仆，暂且放你狗命。领先人刚到嘉诚暗中就来找他了。老大，好消息！西兰城的这次拍卖会将有1件宝器拍卖。本次拍卖会拍卖的第一件物品是3阶妖兽血纹毒狼蛛的毒液，仅需要几滴就可让金丹修士嗝屁。这毒液对于我可是个好东西。这瓶毒液起拍价30块中品灵石，32块，35，36块，很快价格到了40块中品灵石，就没人再喊了。先来一个下马威，55块中品灵石。这人是个缺心眼吧？都没人喊了，他还加这么多。傻子就是田多。摆烂式修仙已经无法形容领先人，腐烂式修仙才更贴切。从拍卖行回来又睡了3天。这是什么意思？吵死了！这代表天眼宗多了一名核心弟子。丙兄别睡了，跟我走。干啥去？刘师兄升为核心弟子了，特地让我来邀请你去参加庆祝宴。我可不去。你为什么不去？这次可是有几位宗门内长老在，搞好关系没坏处的。因为我懒，我社恐。此时卢文明的住处，他已经畅想着筑基后和丙仙人尼哲畅饮灵酒了，结果他服用筑基丹后竟然失败了。看来天命不可违，我的机缘还是要下山寻找。丙师兄、卢师兄托人送了一封信过来。丙师兄，弟弟我筑基失败，再拖下去就要去世俗界了，现在只能下山寻找机缘。如果2年内我没有回来，希望每年6月初能给弟弟点一炷香。我还不是你最大的机缘吗？卢兄你可太要强了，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希望你能没事吧。伤感的丙仙人再一次吹响了笛子。筑基圆满不是一种境界，而是一种状态。沉醉在悠扬笛声中的丙仙人，心静如水，无得失念，心神遨游于天地间。恭喜宿主成功达成筑基圆满。筑基圆满后的丙仙人决定带着寻灵鼠去寻宝。给我冲冲冲！却鬼使神差的来到了万魁谷驻地。老大，这里面好多宝贝啊！别废话了，快点装！这可比宗门任务强太多了。打工是不可能打工的，这辈子都不可能打工。接着又来到防守最严密的功法殿，开始了清扫。老大，这功法也太多了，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瞧你那没见过世面的样子，你一个散修能见过多少？都给我拿走！结果2人不光是功法，甚至书架都没给人留。我功法呢？别说功法了，连书架都没有了。功法殿可是我们万魁谷的根基，这下可糟了。哪个贼子欺我万魁谷太甚？召集所有长老和内门弟子给我搜，一定要把这人找出来。而丙仙人早已来到炼气殿。这么大的宗门，就2株下品灵火，也太拉了。算了，勉为其难带走吧。阁下3番5次扰我宗门，是想死吗？看不出修为，你难道就是万魁谷的金丹期掌教仇万君？我很好奇，你一个筑基修士，凭什么如此淡定？我不是故意的。小贼哪里跑？一个筑基修士竟然这么多防御宝物，看来你没少干偷鸡摸狗的事。你说的对，前几天我才去你家偷了你媳妇。混账！只能拿出我家乡里的宝物。竟敢杀我！要不是大挪一伏，这下就糟在那了。这人怕不是那万魁谷的太上长老？丙仙人直接全速飞行，回到天眼宗自己的洞府，神识进入仇万君的储物戒指内，有2件魔修的宝器，对丙仙人可以说毫无用处。不是吧？你一个金丹掌教，
才2件宝器也太穷了。这些没用的东西，丙仙人决定拿去东门资源店换点东西。严长老一眼就认出了丙仙人，之前外门大比他也在场。这才5年，你竟然筑基圆满了。丙仙人也没法说，他越摆烂越强，修炼全靠睡觉。弟子有过几次机缘，想拿资源换点宗门贡献点，换点有用的东西。太离谱了，你有什么？一点点功法秘籍。7品以上有多少要多少，7品以下的需要我看一下。那麻烦长老帮我看看了。你这比我1个月的工作量都多了。丙仙人用换来的贡献点兑换了2把宝器级别的飞剑，才离开。看来周师兄当初说的很对，这位弟子虽然奇葩了点，确实是个不可多得的天才。此时卢文明突然回来，而且还受了伤。丙师兄，你怎么受了这么重的伤？我没事。丙师兄，东陵山脉有一处很特别的地方，可是我进不去，所以想请丙师兄帮我。听了卢文明描述的神秘山洞，丙仙人就带着他直奔而去。丙师兄，这难道是宝器级别的飞行宝物？你别激动。大哥，咱就是说，你一个筑基修士，宝器多了点吧？太痛苦了，我承受了这个年纪本不该承受的重量。二人不一会儿就到了神秘山洞。丙师兄，这个洞口的禁制很强，我上次竟然还有这种操作，丙师兄你也太专业了。二人往山洞深处走了一段后，乌金石矿，竟然是乌金石矿！丙师兄，这下我们发达了，这瘸挖了值老鼻子钱了。我还要睡觉，可没空在这挖矿。那我们就上报给宗门换贡献点吧。如果这个乌金石矿的规模够大，甚至攒够10万贡献点，想换什么换什么。随便了，回去了你就去报告吧。丙仙人不出意外又回家睡觉了，而卢文明直接去找宗门的长老。这位弟子什么重要的事啊，这么着急？是乌金石矿，我和丙仙人丙师兄发现了一处乌金石矿。什么？乌金石可是炼制宝器的主要材料，你们居然发现了一个矿脉，此事非同小可，必须立即出发。等等，毕竟是乌金石矿，还是找一位师叔同去更稳妥一些。还是周师弟想得周全。不多会3位金丹期外门长老和元婴境内门长老彭顶毛等一众人就去了乌金石矿。报告彭师叔，这个乌金石矿非常庞大，可喜可贺啊，实乃宗门之幸。此乃大功一件，你们想要什么？功法、法宝、灵石还是什么？尽管提。弟子只想要筑基，成为内门弟子就行。真正发现乌金石矿的其实是丙师兄。丙仙人呢？丙师兄回洞府修炼了。什么？这么大的事，这小子还有心修炼？我怎么那么不信呢？不错不错，这个丙仙人立如此大功，还能不骄不躁，这份心性有仙师的潜力。小妍，你回去把这小子直接升为核心弟子。是，师傅。恭喜宿主成为天眼宗核心弟子，奖励悟道题小成。啥玩意？核心弟子？我没听错吧？系统你啥会升级了？睡觉还奖励核心弟子？臭小子，跟我走！又是你个老玻璃，指定没好事。老玻璃是什么意思？掌教说了，你成为核心弟子就要去见他。掌教怎么认识我啊？不会找我是吧？你小子走大运了，上次飞行大赛掌教可是没少夸你，少给我在这废话。哎，你轻点。见过掌教师叔，丙仙人我带来了。他发现了一个乌金石矿，我等随彭师叔前去确认后，奖励他11万贡献点。如今已经是核心弟子。这事我已听彭师弟说过了，小子，核心弟子可以找一位内门长老拜师，我有意想收你为徒，你可愿意？徒儿见过师尊。你小子倒是有趣，好徒儿快起来吧。祝贺掌教师叔收下如此才俊弟子。我愚蠢的师叔啊，现在你就开心吧，以后可有你好戏受。既然拜师了，为师总要送你点礼物的。说吧，你想修炼什么样的功法？回师尊，弟子现在修炼的是7品功法。丙仙人没敢说自己练的9品功法，就已经把掌教要送的7品功法给噎回去了。那么我们换个方向，你用的什么法宝？徒儿用的飞剑。飞剑好，飞剑好。为师这有把中品宝器天青剑，还有核心弟子的护身玉牌，关键时候能救你一命。多谢师尊。成为核心弟子后的丙仙人，自然少不了庆祝一番。祝贺丙师兄成为核心弟子，拜师掌教，真是年少有为啊！丙师兄刚来内门6年就成为核心弟子了，真是羡煞我等。丙师兄鸿运齐天，
未来必定飞升仙界。同为核心弟子的尤书童也跟着大家喊秉仙人师兄，毕竟秉仙人现在可是掌教弟子，而他是内门长老的弟子，两者还是有一定差距的。各位太客气了，我这次是沾了卢师弟的光。众人看向平平无奇的卢文明，也都看在秉仙人的面子打起了招呼。如果摆烂3个月会有后遗症，那么摆烂3年就会心安理得。采菊东篱下，我悠然见南山。秉师兄，可算找到你了。大众，我哪也不去。这次可是大好事啊，秉师兄！有人在南域发现了明月教遗迹。你说的是这个吗？什么鬼？大哥，你居然早已经有了此地的地图？程汉中早就给了秉仙人这个遗迹的地图，不是倪哲说起他都忘了。不是吧？你这也太离谱了！几大宗门现在争着要得到的宝物，你居然早就知道？地图你们拿去，我就不去了。一群人大老远跑过去打打杀杀的，还没我种田有意思。可是你师父，也就是掌教大人有令你必须去。我堂堂一个筑基期的成年男性，居然连自己的主都做不了，悲哀呀，悲哀！非常不情愿的秉仙人只能被拖着去了遗迹。你们先走，我看这个钓点不错，我先甩两杆。秉师兄，你是认真的吗？这次可是彭长老带队，看到你在这钓鱼，小心被罚啊，秉师兄。放心，我戴上面具，你们先走吧。好的，秉师兄。就我这宝器级别的面具，别说彭长老了，就算我师尊他老人家想认出我来也是白瞎。好巧啊，秉师兄！你是谁呀？我不认识你。别装了，秉师兄，除了你不会有人在这钓鱼的。赶紧走，你们影响我钓鱼了。秉师兄，那我们走了。上次明月教秘境仅仅是冰山一角，这次的遗迹才是明月教真正的宝藏。罩子都给我放亮点。是，长老。天眼宗的阵容也可谓是空前的强大，该来的都来了。哟，这不是仇笑吗？听说万魁谷长教死了，他也姓仇，不知道你认不认识？天下姓仇的人多了。长老，这老小子脸气绿了。那是因为仇万军就是仇笑的玄孙。我听说那个洗劫万魁谷、杀掉仇万军的仅仅是个筑基修士。什么？这也太夸张了吧！筑基修士怎么可能强到如此地步？肯定是假的。仇万军可是玄冥教核心弟子，可不是一穷二白的散修。能一己之力洗劫功法殿，并且越级单杀万魁谷掌教，此等猛人，我只听过没见过。听到他们说话的严长老突然一愣，想到了一个带着几个书架的人。难道说是他？如果你被迫选了一个不喜欢的工作，那么工作会强迫你去做更多不喜欢的东西。这些人不嫌累吗？又在这打打杀杀，江湖不是人情世故吗？这灵果是我们先发现的，亏你们神虚门还是5大顶级宗门，竟然做这种强取豪夺的事。早就听说神虚门和玄冥教有勾结，现在看来你们和魔修都是一路货色。你们发现的就是你的吗？你叫他一声，他答应吗？都要死的人了，就别跟他们废话了。又打起来了，这是没完了！恭喜宿主观看筑基修士混战，奖励斩仙诀秘书。不虚此行呀，这还得了个秘书。给你机会，你也不中用啊！这丁晨太嚣张了，我就继续跟着他们，说不准还能帮帮周长老他们。领先人刚跟了没多，就又碰到了老熟人缥缈仙宫的连月仙子。这把剑是我们先发现的，你可以走了。面对玄冰之体的莫连月，丁晨盘算了起来。没问题，我们走。连月仙子的铁头功果然名不虚传，就知道你没安好心。仙子加油，干他丫的！这不巧了吗？别来无恙啊，各位。江兄，不如我们合作，拿到了这把飞剑，弟弟不会亏待你的。我也正有此意呢，丁兄。怎么样，连月仙子，还要继续打吗？哼，我们走。哎，这几个损畜给我仙子气走了，真是该死。江兄，说好的合作，你这是什么意思？兄弟，这不是我的银甲师啊？难道是他？那个挑起两派争斗还拥有银甲师的小子？他是谁？我不知道他是谁，这家伙总喜欢戴个面具猫着，我怀疑万魁谷的掌教可能就是他杀的。这么说，上次在北域赤木岭遗迹中，那个当着我们的面偷东西的，搞不好也是他。此人太过神秘，我先撤了，兄弟。我说你至于吗，兄弟？不就是几个银甲士而已。好剑，好剑！这龟孙居然还没死，留了一手小挪一骨。寇师兄不愧是天生剑体，仅一击就斩杀了这头3阶妖兽。这剑法之快，破绽也称不上破绽了。放眼整个修真界，
筑基后期之中，寇师兄的剑法还有谁能与争锋？恐怕只有一人，我怎么也想不明白，为什么金丹境的仇万军会被筑基期斩杀？这人也太恐怖了，我竟然毫无还手之力。是丁晨，他怎么突然出现在这？只有他一个人宰了他。大胆！我看谁敢对我神虚门弟子出手。是神虚门的3位金丹强者，快撤！一个筑基期的蝼蚁，真以为能跑得掉吗？这么跑不是办法，我来断后，你们快去找长老。寇师兄已是天生剑体，宗门未来的希望，你不能死在这里。我来。我倪哲虽然实力平平，但也不是贪生怕死之辈，还是我来。一个毛娃娃，真是可笑至极。今天你们谁也跑不了。不愧是金丹境，好强的灵压，我站不起来了。看来今天是要命丧于此。你的天眼灵的小喽，受死吧！今天我看谁敢动他们。这人是谁？区区一个筑基后期竟有此等气势，怎么回事？他凭什么敢如此自信？老夫心中竟生出一丝惧意。我等3人金丹境强者，还能怕了他不成？金丹境也敢妄称强者了吗？实不相瞒，我嘎各位就如歹毒土狗一般。这个混蛋居然在这虚张声势！师兄是群体挪衣服，还追吗？这人遁术一流，我们还是先找宝物要紧。幸好这人出手相助，不然我们怕是要嘎了。此人身上有阻挡神识收敛气息的宝物，根本看不出他是谁。说不好是宗门内的高人不愿露面。救了人后的丙仙人来到了一处地下湖边，看到自己满身灰尘就跳了下去。刚下到湖底，身上的明月令牌就发出了嗡嗡声。难道这下面还有东西？一处明月殿显现了出来，殿前一个桌子上放着几样东西。丙仙人拿起兽皮看了起来。我是明月教第25代掌教亲传弟子。当你看到这些时，想必明月教已经灭亡。作为明月教弟子，我实在是不忍心让宗门就此消失。宝珠内有明月教功法，希望有缘人能传承下去。储物戒指内的东西就当是报酬了。天上是不会掉馅饼的，还是让银甲师来拿稳妥些。银甲师刚拿起珠子，一道金光就进入了他的体内。这难道是元神夺舍？幸好我上一世吃过这种亏。因为银甲师根本没有立完功，不一会儿这个元神就消散了。什么宝藏，不过是一个小人设的局罢了，这么多人还为之疯狂。这时后方传来一阵大喊声，丙仙人卷起戒指就藏了起来。5大宗门的人已经强行破门而入，见到宏伟的明月殿，一群人就打了起来。这一群金丹真人打起来，这山洞怕是要塌。恭喜宿主观看金丹大混战，奖励斩仙诀秘术大圆满。此秘术是一种遁法，名为剑遁，不仅速度快，还可以无视任何的禁制阵法。这也太牛屁了！有了这剑盾，我看谁能追得上我。都别打了，这他娘的居然只有一块下品灵石，东西早被人拿走。我搜过了，这个宫殿里什么也没有啊。我们来的时候门口禁止完好无损，有没有可能这人还没走？是一把剑飞了过去，速度好快。手中引剑变为剑，手中无剑变法剑，剑之道一往无前。第一次使用剑盾的丙仙人难以控制力道，一个没注意。哥哥，终于等到你了。等我干啥？天色不早了，我该回家睡觉了。这世上没有一个人是随便遇到的，有缘分躲不过，没缘分碰不到。哥哥，今天我灌醉了自己来见你，是想说，实不相瞒，我正在被人追杀。那你快跑吧，哥哥，这个头绳送给你。有缘再见，小妹妹。跑都跑那么帅，连续飞了一个时辰的丙仙人，肚子就饿了。还是先吃个烤鸡好了。用2个大挪衣服追这人值得吗？长老，我有种感觉这人跟杀我玄孙的人有一定关系。这下面有人。混蛋诈老子！银甲师，阁下莫非就是那个闯入万魁谷的人？你猜！放屁！不鸡鸡的蝼蚁，你在装傻？这人遁术竟然如此厉害，究竟是何方神圣？不管是谁，我一定要带到他抽筋扒皮，练了他的神魂，
丙仙人遁地术加剑遁深入地底，才堪堪逃过仇笑的神识，一口气钻了500里。要进紫金葫芦，这次真是太危险了，幸亏这老小子遁术一般。到了洞府，当然是看看收获了。明月殿的储物戒指内竟然有2块极品灵石，这可是相当于2万块下品灵石。法宝、丹药、炼器材料更是堆成了座小山，2把宝器飞剑和一座防御宝器小钟。丙仙人现在的财富，恐怕一般元婴真君都自愧不如了。这下可发财了，这么多钱以后也不用制服了，先睡一觉，去听羽泉庆祝庆祝。3天后，丙仙人又来到了熟悉的卡座。道友，你还真是我的粉丝啊！仙子上次飞剑都没要就跑了，一直还没机会还你。你这人还怪好嘞，谢谢你还我兵器。想听什么，我今天唱给你听。来首在云端，我很爱听这首歌。也许你在山脚下会情不自禁的哼出这首。像云端，山那边。时间流逝，转眼间又到了3年1次的内门交流会。这次交流会聚集了上千人，丙仙人决定演唱这首练习了2年半的歌曲。水兰江，无限三百。丙仙人就进入了顿悟状态。这小子进入顿悟状态了，快安静，别影响到他。老周，我们来为他护法。大家都心领神会，看着丙仙人。这顿悟状态可遇不可求，丙师兄这是要突破了吗？悟性超强的修士，一生也只会顿悟一次。丙师兄好强。我没记错的话，这小子来内门7年，修仙9年，才25岁。25岁就要结丹了吗？这天资放在整个玄天修仙界也是顶尖的存在。我还是筑基初期，丙师兄却已经要结丹了。丙仙人在千人围观，和2位长老护法中，一颗金丹入腹，使之我命不由天。谢谢2位师兄为我护法。无妨无妨，恭喜丙师弟荣登金丹境，改日结丹宴记得邀请我们。我等祝贺丙师兄结丹。这小子居然结丹了，2年主基，7年金丹有点意思。3天后，一些师兄弟接到邀请，来参加丙仙人的结丹宴会。严清则把丙仙人叫到一处无人的地方。之前去万魁谷斩杀仇万军的那个筑基修士，是不是你？确实是我。你胆子可真够大的，严师兄告诉我时我还不信，可不能再这样鲁莽了。多谢师姐关心，我以后会注意的。那就好。这是你的宠物吗？好可爱。这叫凶猛好吗？老达，这次怎么来这东岭山脉深处钓鱼啊？后山那边鱼不咬钩，老是空军，换换钓位试试。救命啊！救命啊！老达，居然石头3阶后期的妖兽，我们要不要跑？还3阶后期，慌什么？看我秒了他！小饼，小饼，医生，医生，我儿子醒了。人一旦接受了自己的软弱，那就是无敌的。当丙仙人救下醉梦楼的花魁后，为表感激几号人便来到了醉梦楼。哥哥神勇，救奴家于妖兽之口，小女子先干为敬。沈姑娘不必客气，没想到你还是合欢宗的长老呢，失敬失敬。奴家很好奇，与我同为金丹境，但公子却能一击斩杀3阶妖兽，是怎么做到的？丙公子如此实力，不知可否指点1、2？在众人期待的眼神中，丙仙人有些为难了，因为他就是睡觉、钓鱼、听曲、看小说。那我讲2句好了，大道至简，你们要好好体会。于是汉中就拉来了纸板，丙仙人就讲起了前世努力的心得。学会自我 PUA， 总有人要当废物，那为什么不能是我？ PUA 是什么意思？人不是应该往高处走吗？此种观点不是让我们不思进取吗？只有一旁的沈长老若有所思。难道丙公子是让我们放下焦虑情绪，把心放到修炼本身上面，而不是攀比实力？哦，原来提升修为的秘诀是心寒，不愧是老大，此等心情寒中自愧不如。第2点，待在自己的舒适圈，别出来，做自己喜欢的事。什么？难道说变强就是怎么舒服怎么来？恕奴家悟性浅薄，这点对于现在的我来说还理解不了。我说老大，你怎么天天听曲睡觉钓鱼呢？原来是在磨练自己的心性。众人不知道的是，2双犀利的眼神正专注地注视着这边，正是合欢宗的2名元婴境内门长老。这个天眼宗的小子不简单，
这话怎么说，师兄？喜欢的是我，才能持之以恒。原来如此，此道看似消极，却蕴含大道智慧，当真不同凡响。坤苑论道后，自然也少不了攒劲的节目。醉梦楼作为合欢宗旗下的产业，可谓是将擦边玩得明明白白。禀公子，可否给我们醉梦楼一些建议，指点一下？指点不敢当，你先这样。于是秉仙人就让沈红烟每月中搞一次半价活动，拉动客流量，还亲自操刀，服装上给众女 JK 更是提出了水床的建议。哦，这种用水做床我还是头一次听说，光听就感觉很舒服了。秉公子，你可真是个天才。你好懂啊，老大，不然这一行真的屈才了。你闭嘴，我有一个朋友是他告诉我的。回到宗门已是傍晚，累了一天的秉仙人就开始了呼呼大睡。恭喜宿主睡觉8小时，获得24天修为。今天去钓鱼好了。秉仙人不知道的是，在他摆烂的这一个月里，醉梦楼迎来了翻天覆地的变化。韩道友，你听说了吗？醉梦楼搞活动，今天全场半价。你说什么？这修炼可以耽误，半价活动要是错过了，就太可惜了。那还等什么？李白卓和杜福明自从当了秉仙人的爽文作者后，就有了稳定的收入。杜兄，醉梦楼今天全场半价。作为修仙界的大作家，我觉得我们有必要去体验生活。贤弟所言甚是，毕竟只有亲身感受过，才能写出完美的小说。说的没错，杜兄，我们一切为了工作。不过醉梦楼现在已经人满为患了，只能排队吃快餐。现在的人都比较浮躁，快餐也是没办法。我可是听说有水做的床和丝编织的袜子，听说有个神秘人专门设计的，叫什么 JK。我们快去看看吧。又摆烂了一个月的秉仙人终于出宗门。刚到天山方士，就看到了许久未见的倪哲和卢文明在排队。这两个小子不穿宗门的衣服，在这搞什么？当秉仙人看到前方的醉梦楼招牌后，有些疑惑，就独自来到后门和沈红烟打个招呼。多亏公子的建议，醉梦楼现在彻底火了，总店也来派人学习经验，想必不出半月，各大分店都会效仿。我也就是随口说个点子。您是个有大智慧的人，小女子有个不情之请，不知道当讲不当讲？你请说。奴家想像汉中一样，奉您为主。这是好说，你我也算有缘。起来吧。多谢公子。恭喜宿主控制醉梦楼分号，使更多人享受到摆烂的快乐，获得灵脉古玉可升级，目前是1品。天眼宗也才3品灵脉，那我不是带了个王者的泉水在身上？色心不除，万法不存。原来女修才是修仙之人最大的阻碍。刚从醉梦楼快活完的卢文明和倪哲二人，一到宗门口就遇到了秉仙人。二位师弟，这是刚从方士回来吗？秉师兄好，我们只是去买一些修炼的丹药。听说醉梦楼最近的生意很好，你们没去体验一下吗？醉梦楼女修息鼓抽髓，我辈修仙之人当立鸿鹄之志，怎可贪恋女色？俺也一样。那我怎么看到你俩小子在醉梦楼内排队？原来秉师兄早就看穿了，可别告诉其他长老，不然我们要被关15天禁闭了。还知道要关禁闭啊？话别二人的秉仙人又来到了湖边。师弟，我怎么每次找你，你都在这河边？钓鱼真有那么上瘾吗？要不我也跟你学学吧。钓鱼会玩物丧志的师兄，我也就1个月钓4次，1次7天而已。别给我贫气了，师弟。那个天生健体扣无双晋升金丹境了，宗门有个宴会，各大长老都会去，你跟我去参加一下。我可不去，这刚打完窝，现在走都白瞎了。师弟，你就当放假，你师傅他老人家也想你了。不好意思，地球不爆炸，钓鱼不放假。无双这次结丹拜在彭长老门下，和严师妹同一个师傅，也算是他的小师弟了。拜见师姐，还望以后多多关照。无双师弟不必多礼。后师兄都已结丹，而我还在苦苦寻找突破的契机。别灰心，由师弟慢慢来。秉师兄也来了，欢迎来参加师弟的金丹宴。恭喜啊恭喜！秉仙人对这些客套话实在提不起兴趣，不是宴会刚开始，他早就找个地方睡觉去了。幸好听雨轩的人被请了过来助兴，音乐响起了。我喜欢一朵花，未必一定把它摘。我喜欢风，难道叫风停下来，你让我闻一闻？我喜欢云，难道叫云飘下来，来照着我？
伤感的歌声令丙仙人想起了前世的自己，人生而自由，却又无时无刻不在枷锁之中。不好，丙师弟要顿悟了，大家安静。啥玩意？3年不到，他又顿悟了？这么轻松随意的吗？老夫修行几十年，就见过2次顿悟，还都是这小子。这究竟是何等的天资？本以为我已经勉强追上了丙师兄，结果他又顿悟了。难道这就是天才的差距吗？我才金丹后期，这小子再这么搞下去，过几年我都叫他师兄了。红色光柱冲天后，丙仙人突破到了金丹中期。丙仙人眼眸中神光闪过，让一众筑基师弟都有点顶不住。恭喜丙师兄修为再进一步。不出意外的，明明是寇无双的结丹宴，丙仙人却成了众人讨论的主角。1个月后，正在钓鱼的丙仙人收到了严青的传音符。师弟，5年了，你欠的宗门任务是不是该做一下了？能不做吗？少废话，快来资源殿，宗门发现一个天才弟子，需要动用2位金丹真人去接他来宗门。啥玩意？居然要2位金丹长老护送？难道说又是什么7品灵根的天才？此事是机密，具体情况你到了再说。丙仙人几个闪身就到了资源殿，周长老才说出此行的目的。师弟，这次护送的弟子是8品灵根的绝世奇才。什么？几百年才能出1位的8品灵根？难怪你这老小子鬼鬼祟祟的。没错，上一位8品灵根的修仙者已经突破化神境去灵界了。灵界有我们天眼宗的分部吗？我们才是灵界的分部。师弟，不多时，2人就在落在一处木屋旁。巧的是，这木屋恰好是丙仙人上次击败魔刀的地点。仙师哥哥，居然是你！你认识我吗？我叫夏晨曦。仙师哥哥还记得6年前救过我们村子吗？丙仙人这才想起自己6年前灭魔修的事。原来你们认识啊！一会儿如果出现意外，我来断后。师弟，你带他回宗门。你这老登可真是个乌鸦嘴。虽然每天都在摆烂，但真遇到是丙仙人，从来没怕过。你带8品灵根先走，我来对付他。怎么能留师弟一人在这？还是师兄来。好的。我就跟你客气一下，看不出来啊。跑特么真快。此时宗门内所有内门长老正在等待8品灵根的到来，并且都有收徒之意。老东西，你都1000多岁了，跟年轻人有代沟，这个弟子就别给我们争了。你在狗叫什么？我再活1千年也比你年轻。8品灵根的好苗子给你们纯属浪费。我不是吹，在座的各位在教徒弟方面都是垃圾。我说老五，你这打铁的在这装不合适吧？看看你们都什么样子，一个个跟小孩一样。以蛟龙舟的速度，他们也该回来了。难道出了什么变故？哪有什么变故，只是……仙师哥哥，咱不是去宗门吗？这是哪里？正好路过，我们就来修身养性一下，你好好体会。好的，仙师哥哥。总是太美却追不回。官人，我真的不能再喝，你不能再倒了。有些人夜夜买醉，有些人不时入睡，到头来这一段来变成傀儡。原来修仙生活这么美好啊！谢谢仙师哥哥带我来这里，叫师兄就行。2人赶回宗门时，天已快黑了。突然，仅一击就击碎了丙仙人的护身玉牌，夏晨曦也被震晕了过去。谁打老子？有些实力，怪不得沈红烟那丫头不惜背叛宗门，拜你为主。你怎么知道这件事？莫非你是合欢宗的人？仙人看到对方修为远高于自己，带着夏晨曦剑遁加遁地就钻入地底。这遁法也有点门道，可惜你终究是个金丹境的小娃娃。你怎么跟个狗皮膏药似的？丙仙人不得不动用大挪移符头。我看你有多少挪移符可以用。我累死你个老不死的，只能摇人了。你给我等着！一下捏碎了邋遢老道给的玉牌后，把你身后这丫头交给我，我给你留个全尸。你在想屁吃，老登？那你就受死吧，小子！邋遢老道仅仅一刀，一名元婴中期的修士就化成齑粉。这可是元婴的尸体，前辈你倒是留个全尸啊！我练成飞尸那可是飞天遁地啊！你小子这是什么语气？救你还不开心啊？下次给我多准备2坛好酒。邋遢老道走后，丙仙人拉上夏晨曦就直奔宗门而去。刚到自己的洞府，
就被自己的宗主师傅堵住了。问清了事情的缘由后，都是这合欢宗的老头害的，看来实力还是不够啊，得炼制些宝物才行。说干就干，目前丙仙人最不缺的就是宝器材料乌金石矿。自从上次炼制出自行车后，是丙仙人第2次开炉。一把宝器级别的 AK-47被造了出来，甚至涂上了锯。虽然我靠宋小说升到了5品炼器师，但是熟练度还是差了点。时光飞逝，又过了1年。丙师兄，隔壁气云峰有个内门弟子炼器交流会，你要来吗？没兴趣。天眼宗只有内门的魏长老是4品炼器师，最高只能炼制极品宝器级别，所以丙仙人兴趣不大。我可是听说师兄你炼制过一辆2个轮子的飞行宝物，就当陪师弟去一下好吗？既然你这么识货，上车。传言我们天眼宗有上古流传下来的灵器，但是元婴真君发挥不出威力，那岂不是只有化神境高手才能使用？太遥远了！快看，那是个什么飞行宝物？笑死人了！这难道就是传说中的比翼双飞？好暧昧的关系。骑双人自行车去参加炼器交流会是什么体验？遇见太快，徒步太慢，只有骑行才不会错过美丽的风景。你还别说，这飞行宝物居然需要用脚蹬。这玩意不是没用，是真没用。诸位师弟有需要炼制宝器的，可以把材料拿过来了，过期不候。是魏长老的3弟子啊，机会难得，丙师兄。张师兄好，师弟我想用这些材料定制一把宝器。勉强还行，可以炼制一件下品宝器。不过我要提前跟你说清楚，炼制宝器有一定失败的概率。师兄尽管炼制便是，失败了只能怪我气运不佳。不用担心，我可是3品炼器师。虽然嘴上说着没事，毕竟这些材料是孟元藏半辈子积攒而来，一瞬间就情绪崩溃了。普通人弄点资源不容易，难过也可以理解。这可是价值3000下品灵石材料，要是4品炼器师来操作，估计就成了。孟师弟，你别哭了，3年后你如果有材料，还可以来找我，好吧？一道金光射来，丙仙人催动灵火，把碎裂的边角料再次融入炉中。这是什么炼器手法？他手中的居然是中品灵火，不多会，一把宝器级别的小刀被炼制了出来。怎么可能？我16岁进入天眼宗，18岁接触炼器，在炼器之道钻研300余年，也没听说废料还能炼器的。孟元堂也是一脸懵逼，在场就属他认识丙仙人的时间最长。我好像一点都不了解丙师兄。年纪轻轻不仅是金丹期的修为，还会炼器，这一手化腐朽为神奇的本领，我怀疑这本小说就是他的自传。时光飞逝，3年后的天眼宗上空雷云密布，狂风大作。奇怪，宗门之上怎么会出现元婴界？是谁在渡劫？掌门师兄，我看这雷劫是冲内门山峰的方向去的。快去关闭宗门大阵，别让这雷劫破坏了宗门的防御阵法。在洞府开派对的丙仙人浑然不知这雷劫是冲他来的。你说爱我，真嘟假嘟？尊嘟。你爱我多久？我不敢说了。老大不是说演戏嘛，这是来真的啊！天眼宗的太上长老也是活久见了，自建宗以来还是第1次主动关闭防御大阵。不明真相的弟子们还以为他们天眼宗要玩完了。所有弟子不要慌张，我是掌教武怀良，宗门内不知谁人在渡劫，所以临时关闭宗门大阵。莫非宗主说的渡劫之人是老大？你这么一说，好像很有道理。狗系统，雷劫来了，你也不放个屁提醒一下？不好意思，宿主摆烂，博主摆烂，那我也摆烂了。你是真的狗，来，看我被劈死，你能好到哪里去？说罢，丙仙人就躺在了地上，眼一闭就往洞府上空飘去。天空乌云密布，蔓延10几里，成千上万名天眼宗弟子都陆续抬起了头，看到了丙仙人。果然是你小子在渡劫，那没事了。恭喜宿主面对天道雷劫直接放弃，彻底摆烂。系统奖励宿主雷电免疫8小时。我怎么看他躺下就不动了？你懂什么？天宅的理解都是与众不同的，这还没到达出手的时候。从清晨到黄昏，丙仙人愣是躺着被雷劈了8个小时，众人不由有些懵逼，宗主也是一脸尴尬。还真是躺着一动不动啊！
这雷劫怎么对他一点作用没有？这小子搞的什么飞机？遥想当初，周长老还在笑话丙仙人是个钓鱼道人，可如今，这钓鱼道人现在都成我师兄了。不对，这小子的灵力消失了。我也探查不到了，莫非这小子？不清，漫不颠。